OK，好，那不好意思哦，刚刚一直有一些技术上面设定上的问题，不过应该还 OK，我们有大概2个小时的时间嘛，对不对？那这2个小时大概就我是有两个靠，多小时到3:50。到3:50对哦，对对。对，不过现在也1:47了，所以我们有2个小时又3分钟的时间哦。那个好，那这2个小时又3分钟的时间里面，各位可以用手机扫这个左上角的 QR code，或者是如果扫不到的话，可以用就是 slido.com 这个网址，然后再输入8021啊，井号不用输入。那不管是扫 QR code 或者是 slido.com 8021，都会进入这样子一个空间。那这个空间有2个特色，一个是说它可以匿名的提问，就是举手问问题的时候，有的时候会觉得说，哎，问题可能问得太直接啦之类。那在这个上面没有这个问题，因为反正大家都在滑手机嘛，没有人知道是你问的，所以想到什么就可以问什么，这是一件事。那第二个是说，如果别的问的问题你也想要问的话，只要按赞就可以了。那按赞的数量越多，它会越跑到这个右上角来，所以我就比较知道说，哎，有多少位观众想要我先讨论这样子一个问题。那随时如果有什么想要追问的话，最新的问题会跑在右下角。那在任何时候，就是现场的朋友，如果就是不想用打字的方式，或者觉得用打字的方式可能问的比较不精准的话，那也随时欢迎举手。应该也是有无线麦克风，刚刚看到不止一支嘛，那所以也可以就是现场直接来进行对话。那这个中间应该不休息，对不对？我们就连续。答对，那但就他桌上都有麦克风，桌上对有麦克就可以风，直接按键就可以，对，也不用举手了，就按键就可以，直接可以说话了。那所以我们在接下来的2个小时又30秒，就看大家的问题了。那如果都就是没有办法回答完的话，那就先说抱歉。但是所有的问题我都会看过。那但是如果就是没有到2个小时，但是也没有人举手啊，这上面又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只好提早结束。结束哦，那不过以前也没有提早结束过了，我也不觉得这次会提早结束。好，那所以目前就是有2个问题，那已经有一个有4个人按赞了，我们就直接开始，那随时都可以就是直接按键说话来。咱们现场的还是举手吗？还是在这个过程？就是说都可以啊，您如果就是现在就想发言的话，也不用举手，按键就可以发言了。但当然，如果觉得举手比较礼貌，也可以举一下的。我们还是我举也手不好，禁止举手。好，对，我们这样，我们就请对，唐委员先给回答。没有问题啊，也可以请主持人。这个如果有谁已经想要讨论什么，有没有因为现我们场？是说现场先嘛。好，那我先问一个问题，因为我想大家是最关心问题。唐委员能不能给我们预，就因为您可能知道有更多的 information，对于到底这个疫情哈的走向，还有疫苗的走向，还有它这个什么时候在台湾内有，大概我们会应该用什么样的期待来看待现在跟未来？我想疫情的走向，我们看到说，在台湾以外目前的状况还是不是让人很乐观的。那这个会一直到就是疫苗大家都能够取得为止。那在台湾，因为我们已经有这个物理的疫苗了嘛，就是各位戴的口罩。那我们的那个工位的模型是说，只要有75%的人以上戴上了口罩的话，那就好像大家都有接种疫苗一样，就是它的 R 值，就是平均每一个人会传播到几个人的这个数。值就会小于一，那当它小于一的话，这个疾病就不会扩散。那所以我们在当时就是从2月到5、6月的时候，最大的一个挑战就是怎么样让75%的人以上的人能够拿得到口罩。那目前这个数字已经超过95%了，所以台湾是比较没有问题的。那当然，大家拿得到口罩，如果不戴上也是没有用的，所以还是要有一个就是养成就是戴口罩，然后用肥皂勤洗手。那刚刚进来也有量体温嘛的这样子一个。习惯基本上只要这3个，就是说，戴口罩、勤洗手，然后发烧的话要就是自主的，就是隔离或者检查啊。那这3个如果都做到，那再加上说我们在就是公共场所里面，如果不戴口罩的话，那大家会自觉的保持一个社交距离。那这些加起来大概R 值就一定小于一。那 R 值只要小于一，我想就算有零星的一些案例，它也是不会扩散的。所以台湾在一个相对安全的一个情况。那在。
全世界来讲的话，现在大概一般的想法都是说，如果某一个管辖领域有点像台湾这样子，能够做得到说，就是在进来跟出去的时候都做到完整的检疫，那在那个里面大家又有充分的就是取得口罩跟保持社交距离的能力的话，那也就可以像台湾一样，状况可以缓和下来。我们看到，好比像说最近好像要访台的捷克啊，他们就是这样做的，因为捷克本来大家都没有戴口罩的习惯，跟我们这边是不一样的，但他们就是一夕之间就是从他们的中央政府也好，他们的市长也好，所有人都好，不但自己戴上口罩，而且去拍那种怎么样很容易在家里用 T 恤啊，用什么就可以缝出几个口罩来的那样子一种影片，那所以突然之间就是全民戴口罩就变成新的一个习惯，哎，他们疫情很快就控制住了，所以我想这一点也是蛮重要的。那在接下来我想明年年初左右，假设就是疫苗它就是普及了的话，那至少就是有需要就是在国际旅行的朋友，确实是可以就是接种疫苗，然后就可以出国了，或者就可以回国了。那但是因为这个疫苗它到底到最后就是一个疫苗可以维持多久，以及这个病毒还会不会变化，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现在叫做novel coronavirus 嘛， novel 的意思就是它不是当年 SARS 的那个冠状病毒，它是2019年新版，就是 SARS 2.0 哦。那所以我现在的问题就是说，我们疫苗及时研发出来，会不会出现 SARS 2.1 呢 ？SARS 3.0 呢？就是这新的变种的这个病毒，这就很难讲。就是为什么像我们流感的疫苗，其实每年都要重新接种是一样的，因为流感本身也在异变，也在突变。那所以这个也是要大家，我想保持就是勤洗手、戴口罩、社交距离这个习惯，就算到疫苗出来，我觉得也是一个很好的习惯。因为这样的话，如果在世界上其他的地方，哎，真的突变出了 SARS 3.0 的话，那至少它只要还是透过呼吸道传染，我们透过一样的方法，就还是可以把 R 值降到小于一了。所以这无论如何是一个很好的习惯，这样。嗯。那我们台湾的疫苗不知道，哎，嗯，有一个时辰。是，我们目前应该是有一些已经在做测试了。那台湾的疫苗研发当然跟药物研发一样，大概都有一个挑战，就是说我们没有那么多检体，也没有那么多个案了、啊。那所以大概就是需要跟国际上面合作。那像Azar 就是美国的这个卫生的类似我们的部长吧，他们的 secretary 来的时候，在这一方面也有很具体的跟那好比方说陈建仁老师或者说我们指挥官有进行讨论。所以我想我们这边确实有研发的能量，但是当我们要做一个比较大规模的测试的时候，我们这边比较难了、啊。那所以但是美国那边是有一些个案的，那也比较容易取得检体，所以在这方面我想我们会有就是很具体的合作。现在大概大家都是在讲年底了，但是年底的时候就算它制作出来，第一个它能够持续多久，那第二个是说就是我们是不是有出国需要的人才需要接种呢，还是到那时候大家会宁愿自费也都要接种呢等等。那这个就比较是一个要看那个疫苗最后做出来它的实际的性质，我们再来讨论的一个话题。因为现在大概至少有5种还是7种不同的这个路径，那每一种路径它的性质都不一样，所以现在很难过早的去说，那我们就是应该要谁先接种。那但是我想各国的共识都是说，就是染上了之后会最不舒服的朋友，可能是年纪比较大的朋友啊，但是他如果又有出国的需要的话，那当然是应该要优先给这些朋友。我想这个部分是比较确定的。嗯，好的，谢谢唐委员。那我们现在开放现场两个问题，好不好？我们先两个问题。好，有一位有第一个问题，还有我们再一个问题，然后我们就回到这个。没有关系啊，都可以啊，现场可以。我刚刚说现场优先了、啊，就是现场可以一直来，对。嗯。还是你要不要把麦克风借他？嗯。不好意思，你好。哎。嗯，还是我的麦克风借你，好像我的比较有声有声。对，因为今天是跟台湾社会创新有关系嘛，那我比较关心的，想要知道说，以台湾现在的状况，其实算这个社会，我们台湾这个社会已经走在创新的这个阶段了嘛？那目前如果是已经走在创新的这个阶段，社会已经走在创新的阶段，那跟世界比起来，我们应该是那个程度在哪个地方？是，谢谢，很好的问题，很好问题。
好，那有一个叫做世界经济论坛的这样一个组织，那我本来也有被邀请成为他们的一个专家，不过后来因为就接了政委的工作就比较忙，所以还没有去他们的那个年会哦。但我有一些朋友有去，那他们在那边有讨论说，就是关于到底什么是创新，那他把每一个不同的就是国家跟经济体有这样子一个排序嘛，那这个排序可能各位之前有听到，就是我们连续两年大概都是被叫做这个one of the four super innovators， 就是世界四大超级创新国之一了。那我觉得这个是蛮有趣的，就是如果有去看WEF 的话，可以看到他们怎么样去测量一个国家到底有多创新。好比像说他多鼓励大家在好比说高等教育的阶段，如果想到什么事情的话，那能够跟产业界来进行合作。一个专利它不是只是在一家公司或者一个大学里面这个绑在这边，而是说它能够让两个或更多的人来使用，或者是说大家在想到一个新的主意的时候，它是多倾向于去分享呢，还是说它是多倾向于就不去分享呢等等，就它有一些测量的一些方法。那我想这个要说我们是四大创新国之一，我觉得是并没有什么问题的。就是台湾想到一个社会问题的时候，比较少人会觉得说好像这个就是少数的专家或者是说少数的这个决策者才能够解决的问题，大家都觉得说，哎，我自己一定可以想出一个也能够解决这个问题的方式。那但是当然就是这个创新，尤其是在整个社会上要怎么样整个社会知道，那其实这个就需要一个就是大家好比像说像刚刚讲到指挥中心嘛，指挥中心之前就是每天开记者会的时候，那就是一个让社会创新让大家知道的一个方式。好比像说像当时可能大家知道说有一个小男生说他戴粉红色口罩不太愿意去上学嘛，那就有人打1922告诉指挥中心说，你们应该以身作则啊，自己戴粉红色口罩啊，这样子来鼓励这个小孩哦。那这个因为社会创新的意思是众人之事众人助之，就是说关于我们所有人都面对的一个社会结构性问题，在当时的问题是有没有75%的人可以戴上口罩，包含那个小男生在内啊，那大家都可以想出一些新的组织的方法。那所以在隔天嘛，就所有的记者会上的人都戴粉红色口罩，而且不只是这样子，他们的粉丝页啊，他们的网络上的这些就是通讯的一些头像啊，通通都变成粉红色的。所以忽然那个小男生变成他可能全班最酷的一个人，因为只有他有戴指挥官戴的那个颜色的口罩，所以这个时候大家戴口罩意愿就增加了。那这只是一个很小的例子，但是我觉得不管是就是数位的，就是大家都把那个脸书的图片换成粉红色，或者是说像这种比较实际的，就是关于口罩要怎么样使用，怎么样更让大家戴口罩，到可能是我们平常周边的，好比像现在很多朋友在做所谓的特色公园啊、共融式公园啊等等，我们都不是说哦等内政部营建署还是卫福部社家署弄一个什么指引出来哦，而是每一个人自己就在自己的社区里面去进行这种不同的身心状况的朋友的一个综合的讨论，一起讨论说怎么让公园变成让大家不管是怎么样的身心情况都可以玩在一起，而不是好像所有的公园都长成一样等等的事情。所以我想这个在社会部门创新的程度是很高的，应该是不会逊色于我们在这个产业部门的创新的程度这样。好，我们今天是不是就是一直有硬体问题，好像那边还有一支麦克风OK 好我有一个算两个问题跟您请教一下，就是说现在因为今年第一次发生新冠疫情，未来会不会是一种新常态也不知道，但是在这一次新冠疫情，我们会看到宗教组织有点措手不及，那也就是说如果您评估假设未来像新冠疫情它未来是一种新常态的话，您会认为宗教组织应该扮演什么样一个积极的角色？因为上面有提问，我怕没有时间背。不，因为你是第三个了，应该这是一个拉票的概念，就是。就大家可以多按他赞哦，多按他赞。第二个部分就在于说，我们宗教组织如果像法鼓的话，应该如何把社会创新的精神融入到我们的宗教组织当中？好的，好的。那 OK， 拉票有点用哦，马上就12票。OK， 好。
那我想应该这样子讲，就是说本来我们在面对这种就是没有预测到的事情的时候，大家都会有就是不安的那个感觉，这个是一定的，不管是恐惧啊、不确定性啊、焦虑啊等等。那这个在国外有些人是把它叫做 infodemic， 就是说它就跟 pandemic 是好像是我们身体的病毒威胁我们的健康一样，infodemic 就是一些阴谋论啊，一些这些东西，它是维护就是大家就是互相互信的这个东西，然后这个阴谋论来，然后大家就彼此互相不信任，然后甚至变成互相攻击等等。那所以就好像是我们公共卫生的这些工作是保护住就是我们的身体一样，那我们也需要一些就是像好比像说宗教组织这样子的工作来保护住我们心理的这个平稳了。那我想宗教组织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就是说让大家知道说我们面对怎么样子的不舒服或者是逆境嘛等等，我们都不是一个人去面对，而是说有很多就是在同一个宗教组织里面的同修啊或者伙伴啊等等，可以去分担就是彼此这种不舒服的感觉，甚至可以在这里面去指认出说那这些其实是有一些方法可以把这个逆境变成增上的缘分嘛，就是变成说我们可以因此让自己能够更容纳挫折的这样子一个方式，而不是好像急着去攻击别人或者急着去否定别人啊等等。所以我想这些都是蛮重要的一些做法。那我觉得我们的就是每天的那个记者会，当时还是每天开的时候，我也觉得就是每次听到很多比较天马行空的一些提问啊，或者是一些就是感觉上就不是很有道理的一些想法啊、说法啊等等。那其实指挥官他也是一直保持着一个就是说他绝对不会去否定你，他不会去升高那个冲突嘛，他是一定是说那你早点告诉我啊，或者是说委员教教我啊，或者是说那我们一起来想一想啊，或什么之类，就是他有一个很平和的这样子一个态度，让大家觉得说就是如果大家当时说纾困很乱呢、啊、那他就说没有啊，其实是很辛苦，很辛苦，所以我们大家一起来想一想有什么方法让大家可以不要再那么辛苦呢，或者是说什么本是同根生啊，对，然后他就可以说那所以那合作就应该多愉快啊，就是说他会有一些就是有点像是我们碰到一个状况然后把它转念嘛，就是大家都觉得说想到这个那你就会更焦虑，但是他想到这个也把它转念成一个没有那么焦虑的这样子一种说法，那他自己保持了一个比较虚怀若谷这样子的一个态度。那我觉得这个也是蛮好的一件事情，就是如果在宗教组织里面大家自己碰到这样子的一种可能有一些争议这些冲突的时候，也可以去让大家多用这样子的方式，就是我们对事不对人，那对事情就算人的立场不一样，总是有一些共同的价值嘛，我们把这些共同价值确立，那自然就不会有那么多就是让人就是觉得很不舒服的那些阴谋论啊、互相怀疑等等，我觉得这些都是蛮积极的一个角色。那接下来就是如何融入或者实践社会创新的精神。我想这里面就是我们看到的新兴的社会问题，那大家怎么样就是快速的想出新的方法去解决它，那这个其实是很需要组织工作，因为如果这个东西有一个很简单的小秘诀就可以解决了，瞬间就解决了，它大概也不会变成整个社会的问题，它会变成整个社会结构性的问题，就是因为这并不是一个单一的行动者能够做一点点事情就把它解决掉，而是要各个不同的行动者都愿意稍微调整他生活的方式，或者做生意的方式，或者是组织起来的方式，我们才能够结构性的解决。这就好像只是就是少数人戴口罩是没有用，其实是很像的一个情况嘛。对，那所以我觉得在宗教组织里面，当然一方面宗教组织有传播者的这个角色，就是如果理解到说有一个新兴的社会问题，那大家好比像说现在我们要减少碳足迹，那就是让大家就是气温的暖化，因为我们现在大家都很有感嘛，动不动就体感温度超过40度啊，那到底要怎么样让这件事情变得更好呢？其实就是要大家要了解到自己做的每一件事情它产生的碳足迹是多少，那在这里面就可以跟本来很多宗教团体就已经在提倡的好比像说蔬食啊，或者是说比较自然的这个耕作的方法啊，或者是说主要是以在地的食物为主，不要就是大老远运食物过来，因为就算是素食如果一只芦笋这个绕了半个地球才过
过来啊，那这个产生的碳足迹绝对比肉还要多，对之类的。所以就是说这些都可以变成这个宗教组织不但扩散这个讯息，而且也是去集思广益去想说大家有没有什么新的方法来提醒彼此这件事情的一个做法。那我觉得这个也是宗教组织可以致力于做的事情，这样。嗯，好，谢谢。好，还有没有什么现场想要提出来的？哎，还有对陈老师。要不要用我的麦克风？那个，还有另外一次吗？对啊，嗯。好，老师，我请教一下，就是目前在商业上来讲，很多企业都透过口碑公司，然后申请很多优质账号，再创造一些消费者的信任。对啊。那中资上有很多所谓的网军，也是有很多优质账号在操作。对。那对于这种现象来讲，究竟实名制可不可以解决这个问题？或者说实名制可不可以引申出另外一个问题？可是又怎么样去确保网络上这个讯息是真的是代表大多数的意见，而不是少数的操作？想请教政委这部分。是，谢谢，很好的问题。好，那。我想这里要区分两个，一个是他是想要影响整个社会，就是现在叫带风向，那常常是透过可能是下广告的方式，在有些社群平台上面，你一个人贴文主要还是你的朋友会看到，但是当你愿意付他钱，他就把它变成大家都会看到，那所以后面的这一部分确实是很可能会造成就是有一些不实的讯息透过这种下广告的方式，但是他假装成好像是你相信的这些就是具有影响力的这些朋友们的一个想法，所以我们目前就是关于可能政治的，就是在选举之前，或者是关于一些社会议题的，就是看起来好像会让就是整个社会的信任基础受到挑战的等等这些这部分是已经实名制了，就是当你要打这些广告的时候，你必须先证明你是真正的人类，而且就是你的名字啊，你的或者如果你是公司的话，至少你的负责人是什么，账号是什么，那以及还有就是如果是在选举的期间的话，那这样子往台湾这边所就是分享的这些广告讯息，他的付钱的人必须也只能是本国的人，就是我们不能接受外国的这种政治现金嘛，所以同样道理，外国也不应该能够来干预我们这边的政治广告。那所以我想这些大概都是在2018年就是市长选举那个时候，是监察院第一次去公布说就是每一个人他收入多少，然后支出多少的那个细目，以前都只有统计了。那有了细目之后，民间就会去分析嘛，就发现说里面就是在这些社群平台上面打广告这一部分，大部分的候选人既没有列入政治现金的收入，也没有列入花费，也就是说他这整套都跟我们政治现金无关，那所以他等于是一个黑数，而且也没有办法去拦截说他不能够从国外来。那所以当时我们就跟几个社群平台讨论说因为我们的监察院已经有这样一个彻底透明的一个版本，那所以大家就会知道说好比像证人我更要给得出交代嘛，好比像我有去就是参加过伯恩夜夜秀，但是我就要给出交代说我没有给他钱，他也没有给我钱嘛。那对，以前是如果没有细目的话不需要给出这个程度的交代，对，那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后来他们都同意，所以他们就是特别是政治跟这种广泛性社会，像之后可能公投啊相关的话，那基本上境外是不会再进来了，那境内的话他们也会全部公布在他们叫广告的 ads library 啊的这样一个地方，所以如果有人想要在这里面去做一些不当的操作，好比方说针对某个地区某些年龄某些兴趣等等的朋友给他一些不实的讯息的话，那他下这个广告这件事情不是只有他跟脸书知道，而是所有人都知道，那这样子的话大概也不会有候选人敢做这种事情，因为很快就会被就是揪出来了嘛。那我想这一点在台湾是蛮难能可贵，因为在台湾就像我们当年对付垃圾信的时候一样，我们并没有让立法院立一个法，
去罚这样子的事情。相反的，我们就是告诉这些跨国公司说，哎，我们国内是这样子的一种态度，就是监察院就是完全公开透明，每一笔公开。那你如果是符合我们国内这种态度，这种社会常规的话，那大家也许还会继续愿意买你们的广告。但是如果你不愿意符合我们这边的常规的话，那说不定社会上会有一些抵制。所以这不是靠公部门的那种权利，而是靠社会杯葛。因为我们知道在台湾，如果全面抵制哪家公司，哪家公司差不多就要倒、啊、那所以这个其实是很重要的。那所以目前这几家大的都有签那个自律的合约，所以这部分我觉得状况都还蛮不错。那但是回过头来讲说，哎，如果一个人他只是让他亲朋好友知道，或他开地球，但是他没有办法付钱去影响其他人看不看到，这个情况是不是要要求实名制呢？那我觉得就未必，因为我们常常会看到说，有很多就是他自己看到一个不公义的一个情况，或他一个就是不平等的权利关系里面，他想要争取这样的权利的时候，他需要一个取一个笔名然后发声的这样子一个管道。那如果你不让他取一个笔名，那而且他的真名又不是很菜市场名的话，那他说不定刚PO出来就会受到一些后果。那所以我觉得这部分就是他没有付钱也没有影响到大多数人的看到什么的时候，那我觉得这个还是要保护一些就是他匿名发表言论的自由，这是我个人的看法。这样，谢谢。请教一下，也是类似的问题啊。现在网络既然这个数位可以，事实上也是个两面刃嘛，哈，它可以能帮我们那么多忙，事实上也让我们产生一些忧虑啊。那我们这个团体，我们现在有一个读书会，我们在读二十世纪的二十堂课嘛，哈拉瑞特里头呢也看到很多的警讯，特别对于这个你是不是被操控啊，你的这个就是说我们现在的手机都是开着，那我们现在。是不是有在被操控？我没有带手机了，我没有，我身上没有手机，不过有 iPad 对。所以我们对于这个也是哈，对于这个，因为我们当然也是有一些这个疑惑哈，那也听到一些故事，就是说，好像奇怪，明明你在家里的一些很私密的谈话，所以你第二天你居然在中国哈，就在中国很私密的谈话，你居然第二天你就被开除了，那。事实上，这个谈话在台湾发生，可是在中是中外企也是中国的这个企业，第二天就被开除了。后来大家就想不起来为什么哈，为什么会有这样？后来很多的那个怀疑是那个小米盒子也有那个监控的功能，所以这类似像这样，那我的问题就是，那我们像譬如说 Facebook 安全吗？或者我们现在用手机安全吗？像这样的问题，还有像看 Netflix 安全吗？之类的。对，这很好的问题。我想先讲一下，就是在资讯安全上面，它是有一个叫做纵深的一个概念。其实这个概念不是很难了解，因为这个跟我们防止肺炎病毒是一样的一个道理，就是你进来量体温，这个也许挡掉一部分的可能传染源，但我们也知道有些人其实是不会发烧的。那进来呢还要这个洗手嘛，酒精洗手，哎，这又挡掉一部分的传染源，但是我们也知道说可能还有一些别的这个传染的太阳，哎，那大家再戴口罩等等，就是说每一关它都挡掉一些可能的威胁。那但是每一关当然都不是完美的，但是如果你有足够多的关卡，那到最后基本上大概就是安全的。这是我刚刚讲的最基本的这个为什么75%的人戴口罩就有用的那个道理嘛。那我们在资安上也是一样的，好比像说我举例，我如果是跟人视讯，那视讯里面你一定必须要搜集到你讲的话跟就是你的就是前镜头嘛，如果这两个不搜集的话，那视讯软体也没有什么意义了。那所以就是说它是一定得开麦克风，而且一定得开镜头的，对，因为它是你想要让对方看到嘛，对。那但是这个时候我们担心的是两件事，一个是说是不是不止对方看到，别人也都看到了，也就是说它不是我们叫端点对端点加密的，它是没有就不好像不是说我放进信封里面再寄给你，然后只有你拆得了那个信封，而是好像明信片一样，就是我寄个明信片，那中间每一个邮差其实都看得到，那这个时候就要看邮差的这个人格怎么样了嘛，对不对？那所以就是你在挑软体的时候，如果挑有我们叫端点对端点加密，那就是它有放到信封里，
那这样子的话邮差就看不到。那如果你没有把它放到信封里，也就是它不是端点对端点加密的，那这个时候中间经过的每一站你都得信任它，那不然的话它随时就可以自己侧路一份走啊。所以这第一个。那纵使它用的是端点对端点的这样子一个软体，那但是写那个软体的工程师他如果有其他的想法，那他也许可以好比像说在你的谈话结束之后麦克风还开着，那这个时候对方就不会再知道也不会再听到了，那说不定那个声音就继续传到那个工程师的地方嘛，对不对？所以就是说那你要怎么确定说当你的谈话结束之后你的这个授权等于给这个软体的授权就不再给出来了呢？那这个在也是有一个纵深的方式，就是说当然如果你是用手机的话，其实大部分的手机上在他要求你录音或录影的时候都会跳出来一个说你有没有给他这个授权嘛，所以理论上你通话结束之后你可以把它关掉，但是很少有人会去把它关掉，那所以这就是造成了一个可能的破口，不是说一定会被用，但是可能的破口。像我自己在视讯的时候我一定是运用我的电脑的浏览器，然后开一个无痕的视窗，那这样子的话呢在浏览器里面我没有下载它的软体，所以我直接在不管他用的是什么通讯软体我都是直接用他的浏览器里面的那个界面，浏览器当他在录音或录影的时候那个页签上面会冒出小麦克风或者小录影录音的那个图示嘛，两个圈圈的红色圈圈的那个图示，那所以这样时候我就知道说好，那他在取得我的就是声音跟影像，但是呢因为我没有安装他的软体，所以当我把那个浏览器的页签一关掉，那其实他也在我的电脑里就不见了，他的软体没有在我电脑里安装，所以我下次开机他也没有办法再继续执行任何程式，所以这个时候当我把它关掉之后我大概就确定说哎，这是安全的，那这个就不是靠我的作业系统也不是靠刚刚讲的那个网络提供者，而是靠我的浏览器来当做那个纵深，有点像多一层口罩的防护这样子。所以我想最基本可能就是三个概念，一个就是说只运用有端点对端点加密的通讯的程式，其他的大概都不要装哦。这一个，那浏览器是算作有端点对端点加密的功能。那第二个就是说，在当自己不需要这个软体的权限的时候，你要么是用无痕式的那个页签，要么就是你专门这个浏览器就是用来视讯的。那或者是就是你如果是手机的话，把那个权限取消掉。但无论如何，就是当你用不到这个权限的时候，就取消掉这个权限，就不要再给它。这是第二个。那第三个就是说，当你在登入任何的服务的时候，尽可能就是不要用一样的密码。那纵使你用了一样的密码，因为我也知道很多密码很难记啊，那你如果要用一样的密码或差不多的密码的话，要用一个叫做双因素的认证，就是说很多当你第一次登入这个账号的时候，他会先寄一个简讯到你的手机，或让你的手机开一个程式里面那个六码的那个验证码。什么是双因素呢？就是除了你背得起来那是你的密码之外，还有一些你手上有的东西，好比像说你的手机的那个简讯，或者是说你这个人的一些模样，好比像说有些人是用就是脸孔或指纹去解锁等等，这三个因素里面有两个那就叫做双因素嘛，有三个就叫多因素嘛的这个认证，那总比就是说你一个密码如果被人猜到了那就什么都被破解了要来得好一点。对，那所以就是说端点对端点，然后有一个就是权限的撤回，然后跟这个就是多因素的认证，至少双因素的认证，这三个可能是最重要的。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发明一个类似冲脱泡盖送这种口诀来讲这一件事情啊，让大家比较容易记啊，或者什么内外夹攻大力丸什么之类的，如果大家有想得出来的话，这也是一种社会创新呢。好，大家还有现场还有问题吗？好，那因为我们今天有四个现场，是，我们可以回到斯莱德第二张回来。好呀 ，OK。有20位朋友们想要知道这个道凤师傅想要问的说，处在数位和人工智慧的时代家长们对下一代的教育重心落在学习各种科目，因而占据太多的亲子的时光啊，那所以在家庭教育失衡的现象应该要如何矫正，以及如何推动亲子互动的一个重要的观念很好的一个问题
之前有过一个媒体问我说，如果这个我自己要选我最喜欢的科目是什么啊？那我要挑哪一个？那我就说一定是人科灵长目啊。那虽然意思就是说，我觉得这个人科灵长目就是我们嘛，对，就是说应该焦点学习的焦点应该是放在彼此身上，而不是放在抽象的科目身上啊，不是完全只是玩文字游戏。对，那我想这个跟这个问题提的那个想法是一样的。我们现在在很多的教学的现场，我们会发现说，其实小孩他自己找到解决方案的能力已经越来越强了。不管是他是透过手机，或者是他透过他自己加入的网络上面的群体啊等等。那所以常常对很多老师来讲，就是他在上面讲课，但是学生在底下其实已经拿手机在对他的讲课内容发表一些言论哦，而且他自己可能都看不到啊。那然后所以就产生了一些紧张的一些关系。那但是我们现在的想法就是说，哎，那如果你把它反转过来，就是说老师并不是标准答案的持有者，他也不是说这个科目的代言人，而是如果是学生对于什么社会问题，或者等于好比像环境问题这些，他们想要了解，或者是他们想要着手解决，那这叫 problem based learning， 就是说问题导向的学习。所以大家如果有个很具体的问题，像刚刚大家都有问一些问题嘛，好比像说我要怎么确定这个我在家里讲话没有被这个小米还是什么东西传送到别的地方去啊，哎，那这个就是实际的问题，而且小孩说不定有很多很棒的见解，那他从这边他就可以学到很多这个物理学、自然科学、设计思考、计算思考、自安、全民国防等等的这些素养啊，大概都可以融入这一个题目里面。那当小孩有这个题目的话，他就不会变成他的手机是好像攫取他注意力，让他没有办法专心在学习上面的一个东西，而是他会变成教具的一部分嘛。就像我们今天用 Slido， 如果大家有扫 QR code 的话，各位手机等于也被我征收过来，变成教具的一部分。大家如果有什么按赞的冲动，什么都可以放在这个 Slido 上面，因为真的很多现在学生，就算他在跟家人相处，或者他在上一堂课，你如果太长时间让他没有东西可以按赞哦，他可能手还会抖。就是会有一个戒断的一个症状，我是没有了，但是有很多人有，那对，那所以我们那个 Slido 也是让大家就是想要 po 文章、想要按个赞的那种冲动，可以变成是我们的课堂的一部分，互动的一部分。那它的好处就是，那这样我的注意力主要还是放在各位身上，而不是放在这个抽象的东西上，因为这个抽象的东西我已经把它发亮蓝色了，放在这边，大家随时稍微看一下就可以知道我们目前讨论的主题是什么，大家也不用一直盯着手机。所以就是把手机啊，或者这些刚刚讲到这个数位的工具，或者是甚至一些 AI 的工具，它反过来变成你在解决共同的社会问题的时候的助手，而不是变成说大家各自埋着头自己玩那些 AI 的游戏，或者是玩那些我们叫 virtual reality， 就是一个虚拟的实境哦，反而是把人跟人之间这个共享的实境好像有点排除掉了这个情况。所以第一个具体的建议就是说，可能就是去找一些你的小孩有兴趣，那你也有兴趣想要解决的一些社会问题、环境问题等等，那这个时候你们的互动还是有学习的成分，但是就不是为了特定的科目而学习，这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说，亲子互动的重要观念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说是你的小孩子来教你，就是他想到一个新的想法，或者他学习到一个新的观点或怎么样，那他来指引那个方向。那但是当然他没有你的这个资源啊、人脉啊、就是经验啊、智慧啊等等，那所以你是可以让他看到说，哎，这个新方向你如果要达成的话，你要先认识很多不同的人，或者是你要先掌握很多不同方面的知识等等，但是方向还是他设定，你只是提供他那个能量，那个就是力量了而已。那所以向量跟能量其实是两个不同的概念。那以前很常见的就是说，好像我们有一个由上而下，一定要小孩今天学什么科目，明天学什么科目，要学到什么才艺什么，好像方向是大人在给，那他自己还得要有那种就是刻苦耐劳去学习的动机哦。那但是现在问题就是说，他在手机上不管随便加入什么社群了，那个动机都比你能够给的强烈很多。那所以
你不管是以前什么好宝宝贴纸啊什么的，没有什么用了。对，那是对比起他这个玩线上游戏的那些成就解锁啊，这个实在是没有办法比哦，可能差个20倍以上的那个就是活跃的程度。所以在这个情况下，亲子互动如果还是说好像你是唯一能够给他外部酬赏或者是就是指引他方向的个体，大概很快就没有什么互动可以用了，因为他有更多别的地方可以给他这些外部的酬赏，然后以及他自己已经会想到很多新的方向。那所以我觉得最简单就是说那就你行你来啊，就是这个小孩自己觉得哎，他不是很厉害吗，那说不定就真的把他的想法实做看看。哎，有的时候这有点类似比马龙效应嘛，就你把他当大人看，哎，他成熟的就很快，你如果还把他当小小孩看，那他成熟的就很慢，这样。好，那有20位朋友们问说，目前台湾的社会创新的企业啊，有没有一些让我觉得有趣的例子？台湾走在社会创新的路上，按照现今的台湾社会啊，觉得有哪些优势或者是劣势哦？我们才刚就是上个礼拜上周末才刚有一个评选，就是关于有一些社会上面创新的点子能够促进永续发展的，叫做总统杯黑客松。我们每年颁出5个奖项，这5个奖项没有钱，那它就是一个台湾的形状，然后底下一个小的投影机，一打开就投影出总统颁奖给你的画面。所以意思就是说，这是我们叫神主牌啊，就是如果你需要任何地方政府或者是中央政府或者立法委员的这个协助的话，那你跟他开会的时候你就投影出来就可以了。因为他就是说，在最近3个月大家做的这5队做的事情，我们承诺说接下来12个月我们会把它当作就好像总统的指示一样，国家的方向，然后让它尽可能的达成。所以这是行政权作为这个黑客松的一个标的哦。那我觉得先回答这位朋友问题，就是台湾的一个特色，就是说因为我们在即使在疫情之中我们发展所有的这些方面我们都有一些想法一些论述，就是不像有些经济体它可能因为比较小，它只能发展里面的好比像说金融服务的部分啊，工业化创新的部分啊等等，但是它对好比像说跟农业比较有关的陆域生态啊什么就没有办法着墨。那或者是说它在负责任的生产消费循环，有一些比较小的国家它可能只能做就是后端的部分，就是后处理的部分，但前端就是材料科学的部分可能不是他们的强项，就所谓的永续设计等等。哎，可是这个碰巧也是台湾的强项啊，就是说我们几乎在这17个里面的每一个都有很多可以去就是分享的实际的做法。那当我们想要触类旁通，就是找盟友一起来解决的时候，我们都可以找到很多就是各种跨部门不同的一些想法。所以我是蛮推荐大家可以就是看这个我们每一个获奖的团队他们做事情的方法。那在这里面除了有获奖团队今年的之外，也有这个前2年的这个获奖团队哦。那我觉得每一个都是非常有意思的。那我就举几个例子好了。我们在这一届的时候，先讲第一届好了。第一届它是一个很有意思，它叫做救急救难一站通哦。那这个救急救难一站通它目前还是就是在应该是高屏地区目前正在实行哦。那本来是完全非常难整合的，因为它是包含这个救护车、医疗、卫生的3个单位，但是就是因为当时有发生这个高雄气包的事故，那参与的大概都是在当时有参与的朋友，所以他们有留下当时就是每一个急诊室等等他要接几通电话，重复的事情要回报多少次，然后那个救护车到底转了几次弯啊等等的，这些就是当及时的这个通讯的系统没有整合在一起的时候，其实延误了多少的秒数等等，他们都有这个数据。那所以他们现在想出来的方法就是说，哎，未来在5G 的时候，其实就算救护车正在高速的开的时候，其实远端的医师也可以在救护车上已经先做一些处置。那而且呢，他在这个过程里面包含我们交通部现在其实也有耗制控制系统，所以这个耗制控制系统也可以在这个救护车尤其是一个比较紧急的重大的事情的时候会一次非常多辆救护车，那这个耗制系统也可以接收到这个讯号，然后去调配说这些救护车都不会再碰到就是交通上面的状况，它可以预先把红灯跟绿灯等等都可以调配好。那所以这些我觉得都是很值得做的事情，而且就是越滚动越多，就是每一届都再多一些人啊来做这样子的事情，这个是蛮好的。那另外一个也是健康相关的，叫做零时差队，不是零时差队，零时差队啊。
那这个是一个没有时差的队伍。那什么是零时差队呢？就是当时也是因为一个意外，就是在应该兰屿嘛，一位护理师，然后黑鹰直升机在晚上雨很大的时候后送，那就发生了不幸。那后来他们去做就是根本原因分析的时候，才发现说里面有一个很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在地的朋友对于在地的护理师或者在地的医师、诊所的医师能不能够处理那么大的就是伤病，他们其实信心是比较不足。那所以就是不管状况怎么样，大家都会觉得说，那至少你后送是一个比较有经验的医师在进行诊疗。那但是反过来，这个就让当地的医生跟护理人员比较难去累积这种比较是重症或紧急症的处理的经验。那这样子的话，即使他当年是在医学中心发愿来这边这个协助几年，那但是那几年到了之后，他也觉得被当地没有非常信任，所以就回来了。那所以这个又会再造成下一批人的经验又更不足，所以这实际上是一个自我加强的一个问题嘛。那所以在当时他们就想了一个很有创新的一个做法，就是说他们是希望叫做电子化的一个会诊，就是说好比像说在兰屿再次发生这种事件的时候，那他就可以打开两个荧幕，那就像我们这个很大的投影机一样，那一个就是应该是阳明嘛，决定要不要后送的那一个医师，那以及实际要被后送到的那个专科医师，那这两位医师就可以跟在地的这位医师或护理师一起讨论这个个案的情况给家属看，所以不是他们自己三方会诊，而是家属看到说，在地的这些专业人员，在远距的专业人员的协助之下，做了一些处置，而且这些处置真的马上就让患者有所缓解，那这样他们就不会觉得什么都要后送，那在地的朋友也因此，特别是护理师也因此就学习到一些医疗的方式、医疗的技巧。那这个当时当然很棒，但是其实是违法的，因为当时只有在医师必须亲自诊查，那个是就是我们医师法的一部分，而且。没有说护理师在远距的医师的影像诊查里面他可以做医疗处置，只有在医师在同一个房间里面的时候才能够做这个医疗处置。但是因为我们总统杯黑客松的特色，就是他提供三个月类似模拟我们叫沙盒 sandbox 的这个实验期，那所以大家无论如何就做做看，然后就发现说这真的是增加互信的程度相当多。所以后来就是当因为直升机是内政部嘛，然后要修法那个是卫福部嘛，当时他们需要两部会衔呢，那其实两个部会都很忙啊，那之类，那怎么排得进那个议程呢？那就是把奖杯的投影机打开，然后两个部会的主秘就知道赶快去约时间了。那所以后来这个现在是确实是合法的，就是后来远距医疗那个法是修了，那修了之后不但护理师，应该助产士都可以在远距的医师的指示底下进行治疗的行为。那后来这个范例又被用在好比像远距的心理咨商啊等等，所以后来因为他们赢了。就是前五名嘛，所以就拨了足够的预算，不是只有离岛，而是包含偏乡啊、一些原住民族的文件站啊等等的地方。现在加起来已经有超过100点有这样子的三方会诊的这些设施跟软体设备。那这个就是我觉得非常好的一个社会创新，而且确实它是等于是告诉立法院说，你们一定要赶快通过，因为我们就是很需要。那这个也在好比方现在就是居家啊、检疫啊等等的时候，他们的心理需求啊等等，也都是用当时修好的这个法律跟。这些技术的方式去照顾大家在家里面的这些需求，这是2018年的。那今年的前五队就是台湾好质地啊，我就一个一个快速的介绍好了。台湾好质地，他们我想一想，还是让他们自己讲。他们就是他们每一个的简报都有放在我们的网站上面。对，那所以台湾好质地，我就只讲好质地跟那个Circuit Plus 就是奉茶好了。台湾好质地做的事情就是去告诉大家说，其实在台湾还有很多的空间可以种树。那这些种树的空间，尤其是一些就是在外面看起来。好像这个是公有地啊，但是它其实对很多人来讲，这是我每天必经之处。如果它变成比较就是绿意盎然的话，大家都比较愿意去哦。那所以后来呢，他们就第一个去做了案例的搜集。然后当时他们在这个总统府，就是很多朋友，包含小英总统来那个总统杯黑客松的时候，他们就直接在那边用一个 VR 的方式，去计算说，我们如果就是在府前广场种树。
树的话，它长起来会怎么样啊？所以它是有这样子一个概念，就是说它可以透过 VR 的方式去实际把就是目前没有种树的地方模拟成好像有种树的样子，然后让大家在就是进行植树计划的时候可以比较容易知道说，哎，那这边比较适合哪些树种啊，它补植的这个原则可以怎么样啊之类，等于就是让大家提早的看到一棵本来可以种在这边的树，然后这棵树还可以跟你有一些互动啊等等。那所以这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概念。那他们今年就是也有就是已经赢得了这个，所以接下来就是好比像说营建署啊、林务局啊等等，就不得不跟他们合作了。如果不跟他们合作的话，那他们就只要打开那个投影机，那把山竹派召唤一下，那这个他们就不得不去合作。那这里面就有很多就是怎么套叠图资啊，怎么认领，好比像保安领啊，到底是契约型的呢，还是就是用捐助型的呢等等。那这些其实都是一些他们已经写出来的，但是他们需要各个机关都加入的这样的一个做法。那总统杯基本上就是告诉他们说，哎，那他们都可以很容易的去跟各个机关去要求这件事情哦。那 Circuit Plus 做的倒是另外一件事情，他做的是减速。那减速就是去尽可能让大家不要用就是一次性的保特瓶。虽然台湾保特瓶回收率好像到90几%了，但是还是那5%还是可以造成很多环境的负担。那当然也看到很多朋友，就是像我今天来这边都会看到很多朋友自己有带水壶，但是我们大家都知道说这个推环保的一个状况就是说，会带水壶的人他就是会带水壶，那不会带水壶的人他你就算说服他，你送他水壶，他下次来还是没有带那个水壶。所以这是一个习惯养成的一个问题。那所以到底要怎么样让大家养成新的习惯，就是减少瓶装水，那然后让这个减速的情况可以就是加速。那其实他们的做法其实很有意思，就是去结合一个文化传统叫做奉茶，然后他们去请各个有文化意义的据点，或者是有饮水机的据点，有这些据点，那他们都去放上一个就是有奉茶的这个 logo。 那这个 logo 上面就是一方面能够去邀请大家下载他们的 app， 然后在这个 app 上面就可以看到附近有奉茶点的这个地图。那二方面就是它有点像什么大地游戏任务一样，就是说你如果去搜集了各个不同的奉茶点，到什么程度的话，你可以免费兑换一些饮料啊什么之类的，对。然后你还可以去比较说哪些地方给的是这个白开水啊，但是水的味道怎么样啊，是很甜呢还是什么之类，就是它会变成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讨论的一个话题。那而且呢，它也可以去确保说，就是每一个人在这个做这间奉茶站的时候，他都可以让其他人看到，就是很高调的行善了。因为我们每一个人他就是到这有贴这个贴纸什么之后，哎，他拿了这个点数等等，哎，那他就可以取得能够贴在他的水壶外面的，或者贴在他的杯子外面的那个贴纸。那个贴纸又有 QR code， 所以你看到之后，你又会再去下载那个 app， 下载之后你又再把它传出去，再把它传出去。所以等于就是把它类似像，如果有玩过那个精灵宝可梦的话，就有点像是精灵宝可梦这种类似大地游戏的东西。所以它的最后的目的当然还是要减速，但是它在里面放了非常多游戏化的部分。但这个在之前并不是很好推的，其中一个原因是因为像环保署它的那个饮水站的位置、饮水机的位置啊，或者水质的监测啊什么，很多都是环保署自己在看，它没有公开也没有分享出来。那所以它就是透过总统杯黑客松这个组队的能力，然后去说，哎，环保署自己也在推，他们其实推很久了，包含什么绿色环保点数啊什么之类，但是就比较没有做到这种非常好玩的这种程度嘛。所以他就说，哎，那环保署的强项也许应该是确保它的水质，确保它的那个点位的量啊什么之类的。那但是也许我们的想象是把它弄得很好玩，所以我觉得环保署不要就是什么都觉得非得自己做，那我们也不会觉得什么都自己做，而是很多可以跟环保署结合来做。那所以后来这个 Circuit Plus 就蛮成功的。我自己的办公室就是社会创新实验中心仁爱路399号，本来是空总嘛，那个我们把围墙拆掉，它也变成一个公园。那按照就是公园就是应该种树，我们也种了不少树，还有一些老树，那以及应该要提供奉茶的这个精神。所以现在大家如果到我的办公室门口那个饮水机的话，你会看到一个很大的奉茶的那个 QR code 贴在那边。对，那这个确实我们有观察到，就是有这样子下载、有这样子玩并且完成任务的人，他这个习惯就比较不会消失，他慢慢就潜移默化，就会觉得说啊，手上拿保特瓶是
很不酷，手上拿贴了一个有游戏化他可以跟别人介绍的一个水壶，是很酷的一件事情。那大概是用这样的方式来做。那所以以上大概都是讲到优势哦，那大概有什么劣势呢？我是觉得台湾这边没有什么劣势可言。台湾我觉得是一个，第一个我所知道的就是把社会创新的这个概念，就是社会部门的这个概念，它的正当性高过产业部门，而且有的时候还高过公部门的一个地方。这在国际上是非常罕见的一个情况，就是我在国际上常常分享这些事情，说，哎，那我们现在有多少人自己做了奉茶站啊，自己做了水质的监测器啊，有人可能有参与过那个空气盒子、空气品质的监测网啊什么之类的。那我每次秀出这个就是地图啊，那这个其实是就是刚刚提到我的办公室嘛，那路三段99号，我每次秀出任何一个地图啊，包含这个就是PM2.5 的地图，那这个是当时就几千个不同的，可能是环境教育的老师啊，或者是每个人他自己捐出他的阳台啊等等啊，进行空气品质测量嘛。那这个数字其实早就已经超过这个，是很旧的一张图。但是我在一些联合国周边的一些会议分享这个的时候，很多的国家，尤其是我们附近的这个东亚国家，都会用一种很不可思议的眼光看着我，然后说你怎么会让这个社会运动者，就是让环团累积到2000个，对不起，累积到2000个这个空气品质感测站，在他们的国家，只要有20个啊，就要被请来约谈了。那然后有200个就应该要这个抓起来了。那确实是这样，就是说，对大部分的国家来讲，就是像这种民间取得的资料正当性大过环保署的这个，其实是一个很威胁他们的就是统治权的一件事情。那因为他们也了解到，就像在我们的情况一样，如果离你很近，可能1-2公里就有很多个测站，就算每一个单独来看都不是很准确，但是你加在一起比较会相信他们讲的事情。那环保署呢，当然非常精确，但是当时当年了，大概4-5年前，可能不到100个测站，好像80几个而已，那每个都离你家很远，那所以你当然不会去相信环保署的，即使是它的数字是很精确的。那所以在台湾，我们看到这样子的情况，环保署基本上只有一个选择，就叫说打不过就加入啊。那所以后来他们就去跟空气盒子谈嘛，去说那可不可以至少让我们请工业院的朋友帮忙你们那个校准湿度的精确度嘛，不要说天气这个一热一湿，这个就好像就是有不必要的数字的标高啊。那或者是说就是能不能够把你的资料都上传到我们的国家网络高速计算中心，这样我们在比对大家不同的空气品质扩散模式的时候，大家才会就事论事，不会就是说两个老师的预测模式，你不知道是他演算法比较好还是他资料比较好。那民间这些环团朋友就说那可以啊，这但是有对价啊，就好比方说有一些地方你们可以看到是有一些缺口嘛，那这些缺口到底是什么呢？哎，有些是可能是私人土地啊，工业区是最常见的，那或者是就是一些像台积电那样子的，就是比较像是园区啦的这样一些地方。那当然一个一般的就是中学环境教育老师大概不可能闯进人家的工业区，然后就在那边挂空气盒子，可能一下就被请出来。那所以这个时候那我们就去盘点嘛，那所以后来就发现说，哎，可是就算是工业区，就是现在要科学园区，里面的路灯也是公部门的，所以我们如果要决定在路灯上面挂空气盒子呢，这个公司是没有办法说不行的。那因为照明是我们提供的，那所以这样子的话，就会变成是民间的这些微型感测器，民间部署了上万个，哎，环保署也部署上万个，而且环保署不是跟大家抢，是部署在大家进不去的那些地方，哎，加起来就变成一个比较绵密的网络。那民间也用，好比像分散式账本，俗称区块链那样子的一种科技，确保说谁也不能去篡改其他人之前上载过的东西，因为不然如果每次就是有什么大的争议，大家就回去改历史数字哦，那这样子就他就没有办法用一个互信的方法讨论。所以我们就用了很多这种增进互信的技术来确保说，哎，社会部门的想法有点像反向采购，变成公部门变成大家的这个厂商哦，好像非得实做大家这个要求不可哦，打不过就加入嘛。那我们再一起去要求企业部门啊，能够用这个大家都已经很熟悉的，就像刚才讲
想到监察院说政治献金每一笔都要公开，而且只能国内的人给出钱等等的方法。哎，企业部门如果就是攀援回悟的话，那这样很好，就大家就变成一个我们叫 data collaborative 嘛，就是一个的就是大家都可以加入，而且大家在这里面都有获取就是自己可以价值的服务的这样子一个协作的关系。那但是企业如果不攀援回悟的话，那一开始的那一个社会部门就会说，那我们就要抵制啦。那当然在台湾抵制就完了。那所以这个时候其实各国其实都是很羡慕我们，是可以社会部门先，然后帮助公部门一起去讨论到经济部门怎么样促进这个社会部门想要达成的事情，想要倡议的事情。那在其他的国家很多时候都是反过来的，就是说是经济部门有一个硬要推的什么技术啊什么之类，然后说服公部门要求这个公民社会不得不接受等等。那所以在我们这边其实是蛮平衡的一件事情啊。好，那现场有朋友，你刚说 take 两个take 两个，好。还是用桌上的？还是用桌上试试看。对。对。好。OK， 不是，因为他那个会就是一下就没有声音，对，所以用桌上，不好意思，对，好，好，对我也觉得似乎不是很舒服，用我的，对，谢谢，因为这个问题是，我本来想到最后再问，不过是刚才听到咱们政委这一番话，我但是有点激动，就是其实讲到创新呢，我觉得全世界现在呢，讲到创新呢，我可以讲到第一个就是这个 Tesla 跟 SpaceX 的 CEO 啊，Elon Musk， 对 Musk 啊，对。那我想说，在台湾呢，我们讲到创新呢，大概就是你是是，那你有机会跟那个 Musk 这样子，这个直接啊跟他单独，或者是不知道就是跟他取得一个connection 啊，然后经由这 connection 啊，这个我们台湾啊，在他的创新的架构下，可以有什么一个跟他一起来 work together 的。所以你希望我跟他讲什么？有没有比较具体的？总不能是打招呼而已吧？因为我婆婆婆罗他已经超过十年了，是。那他东西，他讲不出来的东西啊。其实如果当初他一开始讲出来的时候，人家会觉得笑话。是。可是我婆罗他过了一两年，他真的就把他的 promise 就做出来。是啊，那其实我知道你其实，我觉得很有意思，就是说你在这个政府部门啊。这样能够这样子做出这种其实不容易的，真的是不容易。那像为什么我对 Musk 这个概念，毕竟其实现在大家好像都是关心在说这个美国跟中国的比如说你这个货币战啊，或者是金融战，然后到现在科技战啊，那其实 Musk 这个创新的这个架构啊，这个力量啊，是凸起来的，它是超越政府的，那其实这个它很多东西啊，像如果你是去波罗它，你就知道它它会改变人类生活的，那台湾其实在这一块啊，尤其在科技这一块啊，因为我也有一些资讯说我们好像台湾有跟他直接到那个加州有跟他谈过一些要合作的地方，那我不知道这个您在这个方面台湾有哪些角色，还是说你所知道的有没有什么台湾可以做到？将来跟这个特斯拉Musk是不是有合作的空间，可能是不是？我想是分成两个了，一个是说。
他作为一些理念的倡议者嘛，对不对的那个角色。那第二个是说实际 Tesla 这家公司了。那当然 Tesla 这家公司尤其在储能上面，我想跟台湾有很多可以一起做的事情。台湾这边做电池啊，做这个材料科学啊，做分散式的电网啊，包含智慧电表啊，以及对我们来讲真的是就是多一个储能厂差不多就等于多一个发电厂，因为最大的问题还是尖峰的那一个小时的电，而不是任何其他时候的电嘛等等。我想这些都有很多就是很具体可以合作跟他的公司啦的部分。那他作为倡议者或者所谓未来学家等等的这样子一个身份，我目前跟他并没有直接的接触，但是我跟另外一个叫做Yuval Noah Harari， 就是一个历史学家，对，那是算是还蛮熟的。对，那因为之前我有参加一个非营利组织叫 Radical Exchange， 那个组织是我有先请全序部特别去解释说，我们如果是公务员，就一般的公务员，以前是全序部说只能担任国内的非营利组织的理事，那但是其实母法就是公务员服务法没有这个限制，他并没有说不能担任国外，只是以前都没有人想当国外的，不知道为什么。那所以后来我就请全序部去解释，后来他又说可以，所以我现在其实同时是纽约、巴塞隆纳，然后阿姆斯特丹一些不同国际组织的理事。那这个在好比方说在联合国相关场合就很好用，对，因为我就可以用别的身份进去。但 anyway， 我的意思就是说，在这个情况下，Radio Exchange 就有包含像 Vitalik Buterin， 就是以太坊的发明人嘛，那或者是Glen Weil， 就是微软的首席的政治经济学家，那他们的跟我一起创的类似一个新创了的这个非营利组织，那我们就有请 Harari， 那所以 Harari 他跟我有一段很长的对谈，那这个有空的话也可以看，天下远见应该正在翻译，应该正在就是做成一些小的啊、有吗？对吗 ？The hackers or be hacked？ 对对对，所以那个是我觉得还不错。那之后我也跟 Harry 就是继续有回应。那他说甚至 hack or to be hacked， 那个还有一些可能教学的一些公司吧，还想要再把它二创三创变成类似教材啊等等的东西。然后那个他昨天才写封信来说，那这样子他觉得就是会有一些版税嘛。但是我们一开始都是想要普及，所以都没有说要收钱，所以这个版税要怎么捐哦？那然后后来我们就讨论一下，我们都决定捐给那个就是世界卫生组织啊 WHO。那然后因为我在 Twitter 上最近公开跟 WHO 和解，没有，这是另外一件事。对 ，OK， 对 ，OK， 所以我是觉得就是Yuval Noah Harari 的那个想法，就是包含他对人类社会在就是往下一个阶段成型的时候，他比较不是像 Elon Musk 那样觉得说好像有什么社会问题，他就要提出解方。那相反的Yuval 他比较想法是说，大家如果都持守一些价值，然后不要让我们的就是社会演化到一个好像你收不回来覆水难收的那个情况的话，那等于我们内心的这些坚持比特定的技术要有用。那这个是就哈瑞一向的一个想法。那在这样子一个想法里面，我是比较赞成哈瑞这边的想法。那对于好比像说当然特定的就是解方，好比像说一大堆卫星然后来提供这个在地面的那个通讯啊，或者说尽快的就是让火星能够为人所居住啊，或者是Hyperloop 啊等等这些，那个当然我是有看到他这些想法，但因为这个比较不是理念性的，所以我其实比较没有什么可以跟他对话。所以刚才那个并不是一个好像修辞性的问题，我是真的很好奇说，如果您觉得说我可以跟他有什么对话的部分的话，是可以很具体提出来，因为我目前并没有好像什么事情一定要去找 Elon Musk 谈，但是我跟 Yuval 还蛮多可以谈的事情。那我想我接续这个问题哈，那刚好也是就跟这个对谈有关，对，对，对，这个我们看这本书里头啊，也很好奇，就是在这个对谈里头有非常精彩哈，就看到两个 very brilliant 啊 very smart 的人的对谈，但是我觉得最后有一个终结女生，就是这个终结说是一个非常悲观的历史学家。跟一个非常乐观的这个政府官员的对比啊，对对对。那个哈瑞在他的书里头提到说，其实他是一个对什么事情都怀疑，其实他，所以他是，但是他其实也不是个悲观的。对啊，我也不是乐观的。哎，对对对。但是他说能够保持，让他保持这种清晰洞见，而且他对还可以每天非常快乐的醒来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因素，是他每天都冥想哈。
对啊，而且他还会去禅修啊，对，一年禅修两个月，对，一年禅修两个月，对，嗯。他是悲观的历史学家，唐委员是个乐观的这个，嗯、对于这个创造者啊，这个不苦不乐，您的快乐的泉源啊，您的乐观的泉源啊，是如何来？他是来自冥想，是是是，不知道唐委员的乐观跟清晰的洞见。对，其实我要声明一下，就是我对技术，尤其是资讯技术、数位技术，并没有特别乐观，当然也没有特别悲观了，是一个就是、怎么讲，中观嘛，对，就是对 ，OK，、就是保持着一种就是不会被他的冥想所拘束的这种感觉哦。对，那但是我自己对于好比像说讲社会创新，我常常会说民主其实也是一种技术，那社会科学其实也是科学，我们讲科技的时候常常都只想自然科学跟自然科学所应用的技术嘛，但是我们很少想到社会科学、行政学等等的这些科学，它也是科学啊，然后以及它的应用就是社会创新嘛，新的社会组织的方法。那我对这一块确实是觉得台湾有很多可以分享给全世界的，所以也不是因为我个人特别乐观，而是我在一个社会创新特别蓬勃发展的这样子一个地方。那在很多事实上很多的国家，他们很难想象说就是市场的经济资本主义，那跟就是我们刷个健保卡就进入社会主义，是左翼跟右翼可以就是很完美的这个变成大家生活中既不会好像左翼被右翼所攫取啊，就是说所有的这个健康保险什么都应该私人化，但是右翼也不会被左翼所限制，就是说大家都觉得健康跟教育当然是社会主义的，但是其他那就可以开公司了，就可以赚钱了等等。那所以我觉得这是很难得。那在一些北欧国家或一些小的欧洲国家等等，当然也看到一些这样子的状况，但是我觉得台湾是在保持这个很稳定的状况里面，人数又最多的一个，所以我是觉得是确实是一个福地了。那所以我如果看起来就是比较乐观，是因为我在一个就是状况比较好的地方这样。对，好，那个我们现场还有师傅人还有啊，对，校长，是是是，好，不好意思，看下去，看下去就好，好，谢谢。想请问唐委员，就是未来可能第一个是 AI 的时代的，对啊，知道吗？现在就是，AI 可能对于社会上所谓工作，像有些像日本有叫做预测，未来日本的这个工作人口四分之一就够了。那这是一个，但是呢，未来又是所谓百岁人生。那台湾，高龄化，已经高龄社会。当然。所以这些的因应也不晓得，一个从政府的立场来看，有没有什么想法？因为在日本或者有一些国家是，包括去年。诺贝尔奖的得主也提到所谓 universal basic income 啊 UBI 对 UBI 这个观念，所以我想说这是另一个角度看的。UBI 就是无条件基本收入，它很有意思，因为在我就是刚刚有大家看一下我办公室，就是社会创新实验中心，有一阵子 UBI 台湾的活动都在那边办，然后我们工作人员里面也有一个是 UBI 台湾主要的组织者，而且他们还有来找我，那所以我还有讲说你们要不要现在离岛举办一个公投什么之类的，反正这个在网络上都有。那可是后来我们就发现，在台湾推动 UBI 有一个困难，这就好像在台湾推动这个 contact tracing， 就是大家都要用一个什么蓝牙的 app 去追踪这个你有没有接触到什么，就现在很多国家开始推动这个嘛，但是基本上台湾没有人在下载这种东西。那为什么？其实原因就是因为 UBI 它会取得一个政治的正当性，就是每个人每个月都收固定的就是国家收入，像是负的所得税啦的那个感觉嘛，那要么是定额，要么就是有一定的这个排付，但都有可能。
能，但通常是不排富翁。那所以这个时候他就会碰到说，在有一些国家它是用来解决失业率太高的问题，有些国家是用来解决贫富高度不均的问题，有些国家是用来解决就是青年觉得世代非常不正义啊等等的问题，那有些国家是就是之类就是都不一样。但问题就是说在台湾没我刚讲的那几个没有哪一个严重到说好像非得就是你完全就是破坏掉你的现有的社会福利系统来用 UBI 不可，那所以就会变成是他的政治正当性一直上不去，原因就是因为我们过得还 OK， 对，但是这个社会非常非常不公义的时候，就会有人出来说，那我们现有的这些就是社会就是刚刚讲的社会安全网啊、救助啊、急难啊这些体系都破产了嘛？那都破产的话，那我们不如因为本来也很烂，那我们就打掉重来，然后重来的话就可以来做 UBI。但现在就是很少有人觉得说，我们对于好比方说中低收入户，或者说对于长照，或者说对于全民健保，是真的是非常不公义的一件事情，可能。对医护人员有一点不公义，但是就说他的程度就是因为收入很少，对，比较少。那但是在这个情况下是大家都还就是虽不满意但是可以接受，所以我会觉得台湾很适合作为研发 UBI 的地方，就是我们的研究人员、我们的学者，甚至我们做一些小规模的实验等等都很棒。但就像我们现在大部分如果有人在写那种就是用蓝牙的就是追踪接触啊等等的这些程式的话，很多人是在帮英国开发或者在帮其他的国家开发，就是因为他们那边真的就是进入很大规模的社区传播，他们非得用这样子的东西不可，那我们就帮忙嘛。那但是我们自己反而没有那么大的社会压力说好你非用不可，因为我们目前就是社区传播的状况就并不严重，或者说就是没有什么社区传播。那所以这是我对 UBI 的看法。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在讲说 AI 的时代里面一个人可以做十个人的工作，所以另外九个人就不用工作嘛。那这个当然跟对高龄化是非常好的事情啊，因为就是本来高龄化造成社会结构的挑战就是因为就是一个青年或壮年他要抚养很多个老年人嘛，就是人口结构失衡。那但是现在如果因为有 AI 的辅助，甚至有一些 AI 他不需要人去操作，是可能这位长辈他想要搬个重的东西，那他的外骨骼就自动帮他就是搬起来哦，就是会变成是就是 augmented intelligence， 就是把一个人的能力再去扩充，而不是说好像他是他你是你哦的这样一个情况。那在这个情况下其实我觉得有很多人就是会变成像是助听器或者像我戴眼镜那种感觉，就是他不会觉得说这个是 AI 这个是我，他会觉得说本来就是有一个电子耳吗？还是就是不是电子耳，但是就是有一个能够自动把我已经听不到的那个高音范围，可能因为我年纪很大了，移到我听得到的中低音范围。那当然我可能没有办法就是欣赏就是小提琴的演奏到那么准确的情况，但至少别人跟我讲话我就不会听不见了嘛等等。那所以就是说现在有一些这种 AI， 我觉得它只要还是所谓 assistive， 就是辅助式的智能，而不是好像我常举一个例子，就是说如果你有个智慧型的洗衣机，那应该是说你把衣物随便丢进去多少它自己去计算怎么样最省水啊，怎么样最省洗洁剂啊，然后怎么样可以很快的烘干啊什么之类的。但是绝对不是说它来告诉你说我侦测到你身上这件衣服已经三天没有换了或怎么样，你现在就给我脱下来洗哦。对，所以就是说还是有一个主次的一个分别啦，就是说它是你的延伸，但你不是它的延伸啊。对，那所以只要这个也是哈拉瑞一直在讲的嘛，就是说如果你觉得他比你自己还像你自己还更了解你自己，那你就变成他的工具。那这个时候这个整个社会就会进入一个就是很不幸的一个情况，因为就是很少人能够从那个里面这个自拔，就是从就是强制的成瘾性里面自拔。那但是我们如果没有这种强制的成瘾性，那只是要么 assist 就是辅助我们，那辅助当然要确保说他以我们最佳利益而行动，而且如果不是以我们最佳利益而行动的时候要给得出交代的话，那这样子的话我觉得对于高龄社会来讲应该是最棒的，因为不然的话大概就是青年或壮年很难支持那么多的老年的朋友。但如果老年的朋友在 AI 的支持下都能够维持良好的社会参与，那这样子就算活到90岁、100岁等等，可能就是最后都还是觉得说，自己是就是充满了这个可以分享的智慧，而不是觉得说，好像我一定得找一个机械性的工作去做，因为那些大概机械人就可以把它做完了。所以我大致上是觉得，就是保持着 assistive 这个概念，大概它就比较不会走偏掉这样。
这个在日本也是这个想法，他们把它叫社会 5.0， 也是相同的想法。就是为什么社会 5.0 呢？工业 4.0， 就是社会要比工业要超前一点，就是要社会要领先于工业。对，好，哎，对，因为刚刚还有一个，不好意思，对对对，嗯，你要按桌上的发言吗？嗯。我想请问一下唐委员哈，因为我个人觉得哈，您在这个整个政府单位可能是一个很特别的人，嗯，那很多人大概也觉得很惊讶，你可以在里面生存这么好，嗯，做那么多事情，嗯，因为我们很多人都觉得说，包括我自己有朋友在里面做也是很多的挫折，嗯，那刚刚讲到这个，虽然现在 AI 很多进步，可是现在这个老年高龄社会其实让我个人觉得很忧心。嗯，那可是我20多年前啊，我们在为外籍女佣保姆请愿，嗯，啊，让他们可以照顾老人跟小孩。嗯，可是现在只能照顾老人，不能照顾小孩。嗯然后现在生育率又这么低。嗯，然后这么多年来，好像透过不同的管道跟劳工部沟通都没有问题。可是我个人觉得说，这个社会问题是一个蛮严重的。不管社会进步，还是需要人嘛。而且你只养老的，我们老人当然需要养，可是还是要养小。不晓得你们有没有，因为看到你这样年轻人，就觉得，台湾还是蛮有希望的。对，还 OK 啊，还 OK 啊，对啊，还 OK 啊，嗯。因为我最近看到你的报道，知道阿彻里很多年轻人的父亲，就会觉得很兴奋，说看到了这么优秀的年轻人。是，就是有更多像你这样的人，是，谢谢，很高兴。这个我想我为什么在政府？你刚刚说什么？我到政府里面是不是？在那个政府之内可以存活生存，对，存活好像是存活，对，存活了这么久，对，那我觉得这个有一个重点，就是说我其实并没有说我觉得是我在政府之内了。那但也不是之外啊，可能是之间呢，就是，那就是我有跟国外记者说，就是我的工作就有点像是地球跟太阳中间，或地球跟月亮中间两个天体之间，有三个点叫做拉格朗日点。那拉格朗日点就是说，你刚好在这两个中间，这是要承受两边的压力哦，就是地心引力了。那或者是你可以稍微让开一点，在侧面，类似一个三角形的这个顶点、支点的位置。那当然有两个点是一样的嘛 ，L1、L2、L3。那这三个点上面，其实你不需要费力，因为在这两，尤其这两个点是稳定的，是。为什么？是因为这两个天体给予你的压力刚好平衡住，那所以就是你不需要做什么，也不需要什么火箭推进，就可以一直保持在就是刚好就是稳定的那个轨道上。之后的那个什么天体望远镜什么也是在那个位置。对，那所以因为对我来讲，我其实只是去确保说公务员，尤其是常任文官，他们有些人真的非常创新，可是因为文官匿名性、公务员服务法等等的限制，他们的创新外面完全看不到。那民间也有很多朋友很创新，可是他没有办法直接接触到这些文官，那他必须要透过像这个民意代表啊等等。那但是这个时候民意代表他毕竟时间也有限，没有办法代议每一个倡议的议题，也不可能每一个都就是收集所有利害关系人的想法嘛。所以民间这些运动者有时候也很挫折。那但是其实真的要讲解决问题，基本上就是常任文官跟民间这些推动者，如果双方能够见面，然后能够一起把问题解决掉，最好还有这个一个投影机可以把总统投影出来，对，这样子就完成了。就是说这其实严格来讲不是一件困难的事情，只是以前的那种就是比较是需要代表性的那种政治限制大家的想象。对，那所以对我来讲，因为我并不是特别要推特定的东西，是任何一个新的想法我都很有兴趣去了解，很有兴趣去帮忙推动。所以我们在好比像说这个总统杯黑客松，这次我真的让我很高兴，就是入围的其实
几乎都没有，不是几乎，一个都没有，是就是单一的部会，就是每个都非常会去找结盟的伙伴。那所以当大家这个已经就是跨了可能地方跟中央，像那个花生什么事应该是云林啊，那然后或者是说跨了中央的平常不会，你不会把想在一起的部会，像气象局跟国民健康署，就是要预警大家说，你如果本来没有多喝水的习惯，你现在一定要有了，因为你在地方就是很热，对。之类啊，就是这个健康气象预警的平台，那或者是那个就是我们看到的刚刚讲到的好质地跟奉茶嘛，那这些它大概都有一个特色，就是说这个题目在以前如果是双方互相倡议，因为谁也不能单方解决，所以双方就会越来越不信任，但是这些题目又很容易找到一个我们叫做最小可行方案，就是 MVP。 那这个最小可行方案只要双方加在一起做了一点点成功可行的事，就算只花三个月，那双方就会忽然之间觉得说，哎，那这个不打不相识啊，就是接下来就应该结盟，然后一起做下去。那这个时候，因为我不承受任何压力嘛，我只是确保有这个空间，然后想办法把它说明到院长跟总统听得懂。那所以这个没有，他们都这个非常厉害，就是讲一次就听得懂。那所以 OK， 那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其实我就比较没有压力啊，就是回答你的第一部分问题。对，那第二部分当然就是说就是公共托育啊，或者准公共托育啊，或者幼教人才啊等等。这些当然是每个县市政府都有在做，都有在加码。可是我觉得您讲的比较是一个结构性的问题，就是说我们怎么样子去确保说，哎，如果大家愿意台湾变成一个不是单一文化，而是多个文化，那多个文化的朋友，我们怎么样透过好比像说，希望接下来立法院应该可以通过的叫做新经济移民法，或者是本来的那个就是就业金卡嘛，就是专业人才专法等等的法案，那让就是很认同台湾，但是他的文化不是我们平常熟悉的，可能就是几个汉文化之一的那个文化，也可以觉得它是有点宾至如归，就是 also Taiwanese 的这个感觉。那我觉得这个最近真的有个转机，就是在那个就是疫情的过程里面，我碰到很多人，他就是拿观光签证回台湾，或他过年回台湾，或他就是游山玩水来台湾，然后就碰到疫情，碰到疫情的时候他就一点都不想回国了。那一点都不想回国，我碰到可能上百个这样的人，对，然后他不想回国之后，他就打听到我们有就业金卡的这个方式，就是他不需要在台湾有雇主，他只要是某一方面的专家，那个部会给出证明，他就可以直接转成可以工作的最高到三年的居留的签证，而且不像新加坡三年后他就得走了，他过三年重新申请又可以再待下来，而且到第五年如果他是有这个对台湾有贡献的话，那他不用放弃原本的国籍，哎，又可以就是加入我们民国。那所以我觉得这是蛮有意思的一个揽才的一个方法，本来设计出来只是觉得说就是可能每年有个这个100件什么就不错了，那也这样每三天也要有一个人来，那但是在疫情的期间这瞬间就快要上千件，所以我就是这个真的差很多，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在做一个盘点，就是去系统性的把他们之前曾经讲过在台湾好像二等公民待遇的那种居留证的人没有办法做的事，好比像说可能有些人有听过，如果你拿的是居留证，就是第二码是 ABCD 而不是像我们是一二码的这样子的证号的话，你用中文没有办法买台铁的车票，但是你要到台铁的英文界面才能够买得到车票，那很少人知道这件事情，然后在那个台铁的界面就会卡住，他就说，哦，你不是那个身份证证号，那事实上台铁还是国营的，我们还可以改嘛，那但是还有很多民间的，他那个逻辑就是身份证第二码一定要是数字，而且它检核码有一个算法，那跟居留证的也不一样，那所以只要忘记居留证一定不是故意的，他不小心忘记居留证的朋友，那这些就是他本来都可以用的服务就忽然都变成不能用，所以他一直有被歧视的这样一种感觉。那我们现在就是很系统性的大概今年盘点了各种这样的事情，好比说明年三月大家居留证号旧的证号还是可以保留，会写在居留证上，但是就会有一个新的，那第二码就会是数字了，可能89等等的这些数字，6789好像，那然后去变成是说它又可以融入我们的生活的一部分，所以我觉得我还是这一点上我还是蛮乐观的，就是因为这次的我们就发现说这些朋友有些来了，然后他说
明明是澳洲人，然后虽然澳洲中小企业也很多，他创业家，然后他又说，可是他觉得台湾才是比较像他的故乡，因为他做的是就是云端的那个部署的那个能力啊等等。那他在台湾随便哪一个咖啡店，他旁边人都会聊云端部署，但是在澳洲就不是这样子，可能只有3%到5%的是 IT 相关的行业哦。对，所以他就觉得说，他来这边才是好像有点他的族人的感觉，在那边觉得很寂寞。对，那这样的人是很多的，所以我们就发现说，这些人来了这边之后，比我们还要爱国，不知道为什么，然后都会很愿意就是携家带眷，然后说服他们的就是生态圈也至少来台湾看看，或至少来台湾住一阵子。所以我觉得我们乘着这一波，之前就是特别是劳动部，那但是劳动部后面当然也有很多立法委员，就是会觉得说，那会稀释掉啊，冲淡掉啊，等等这个，我觉得我们现在反而是觉得，我们自己做得很好，所以越多人来 ，also Taiwanese， 我们一点都没有损失的这种感觉。就是整个自信心提高了，所以我觉得下个会期、下下个会期应该是可以把经济移民法再 push 一波。那如果那个 push 成功的话，您刚刚讲的这个结构性问题应该就可以有解决的方案。这样，谢谢。好，好，对，直接按对，黄工这位好，我想请教一个关于新创团队是募资的一个，好啊，请说。因为我们在讲新创团队，很多人募资的时候，他可能会要用到的就是人家投资，然后会有一些股份。对啊。那如果说新创团队它本身是公益的，那这个时候的话，就常常会有碰到，就是那是从哪里来找到募资？因为像我们七月刚好有跟政委有报告，那政委有跟我们建议到做那个群众募资。对，群募嘛，对，那这个是很好的一个方式。对，那另外一个我们常常会碰到的问题，这个就是请教政委他给我们更多的那个指导的哈，就是我们在许多人对我们这个商业的这个模式的创新有兴趣的时候，要做投资，但投资的时候就会影响到我们想要说结余款全部捐公益的这个理念和想法。那我们在跟基金会在做讨论的时候，实际上基金会就比较会是常常是以一个比较我们在讲传统的案子，它会比较容易投入，但是整个商业模式创新的时候，可能会比较超过他原本熟悉的这个范围方式，所以我们在这个中间也还在摸索。所以说我想在跟他们沟通的时候也发现到一个问题，他们在想说他们有许多人手上有很多的资金，但是问题是他们找不到好的案子。那我们感觉到好像自己还算是蛮正面的案子，可是我们也不见得容易找到好资金。所以这个中间的桥梁怎么样才能够让它更smooth，让真正的好案子、有价值的案子的人他能够被看到，同时有资金想要做事支持人家做做一些事情的这些资金方或者是出资的这些人，他能够相对比较容易看到这些好案子。谢谢，非常好的问题。我们在社会创新平台上面就是 si.taiwan.gov.tw， 用来处理这个的方式，大概就是透过我们叫做使命锁定了。使命锁定就是说，你的这个不管是什么形态，有的是有限公司，有的是育成协会，然后有的是还是公司形态比较多哈，然后还是有一些有旅游协会了。然后也有一些合作社，还有一所大学，那所大学可能没有排在前面。Anyway， 那总之就是，他这边大概会做这些事情，就是除了就是在共同契约，就是他所提供的服务或者产品被两家以上的就是公务机关所评定过是对于我们的公务的推行没有坏处的，那之后你跟第三家公务机关在议价的时候，你就可以直接用那个共同契约上面之前已经讨论过的那一个价码。那这个其实是非常重要，因为对大部分的采购人员来讲，你在共契上面就表示他不用花时间，你如果不在共契上面他就要花时间，他没有那么多时间，所以就是在共契上面的话，你很快就可以传播到很多个不同的政府的部门。那这样子的话，当就是你的投资者要做 due diligence 的时候，那他会问你说，那你有哪些 portfolio， 你跟谁做过生意等等，那你就可以说，我跟这个劳动部啊、卫福部啊什么之类，这个听起来就很厉害啊。那所以这个是一个。那另外一个就是说，他会在他的章程里面去约定，像你刚刚
讲的那个就是就是公益的分配的那个部分嘛。那这部分其实一直都有一个我们叫做一个登录原则哦。那我看一下，对，那这个登录原则还有一些范本，好比像说像有一个叫做爱蔓延的公司嘛，这个可能你也知道。对，那他的做法就是他会用所谓的劳务出资的方式，让有一个协会，就是好牧人的这个协会哦，变成他的法人股东。那这个在台湾是比较特殊的，因为其他国家不一定有法人股东的这个制度。那但是爱蔓延的话，因为他运用法人股东的制度，所以就变成说他在这边赚的钱，那边是按照劳务出资，所以也没有用到大家的捐款的这个股份，他又运用特别股，让这个股份可以拥有比较多的投票权或甚至否决权。他没有设计成否决权，但你也可以设计成否决权。那这样的情况下，就是说他的这家公司别人都可以投资，但投资人只能分到钱，而不能参，那不能盖过公司决策。那这个法人股东就这个协会，他会主控全部的公司决策，不管你募多少轮都是一样。对，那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协会控公司的这样子一个做法。那这样我们就承认他的使命是锁定的，就是这家公司在以后跟投资人讲的时候就会说，哎，那你投资我，你也会有一些就是赚到钱，但是你不能够靠投资我来试图稀释掉这个我本来这个协会赋予我这家公司的这个公益使命哦。那然后那当然他还有这个特别盈余公积啊，还有这些等等的这些设计。那所以我是觉得这是一个可以参考的一个状况，就你可以发现说就是他的这个协会，然后有两席董事，然后董事长也是用劳务的出资等等。那所以透过这样子的方式，任何非公开发行的公司都可以变成说，那我的使命交给这个协会来守护，或者这个基金会来守护，那他们直接当我的这个股东，像这样的做法。那这其实并不是我们的创建了，其实之前在那个大爱感恩的例子，他们就是大爱感恩几个人去发起了公司嘛，然后把自己的股份都捐出去，然后捐回给慈济，所以就变成一个慈济完全持股的公司。但是这样子的一个问题是说，那他意思就是他没有想要再募更多轮了，他就到那一轮为止，但他就是完全是由基金会来控公司。但是如果你还想要增资，因为听起来你还想要增资的话，那我觉得就是透过像这种就是使命锁定，你增资只能最后换那个收益，而不能够换控制权。那这个控制权为什么不能换哦？是因为你在章程里面已经写明了你的特别盈余公积要怎么用等等。那我觉得这是一个目前应该大家都各方都可以被说服的这样一个设计方法，大概是如此这样。那又因为他不会因此有投票权，所以他也不能回来把你的章程改掉。所以这个时候一开始非盈利这边的人就比较同意说，哦，那这个就是你不是挂羊头卖狗肉嘛，你是台湾也不能真的卖狗肉，就是总之就是说，就是说你不会说一套做一套的这个情况。那累积出这样子的就是信用之后，才能够再慢慢去谈说，那是不是你要在既有的大型组织里面进入它的供应链里面啊？那当然服务形态进入供应链其实是比较容易的，你只要去那边办个活动啊，怎么样子就可以了。那如果是产品形态的话，我们在社创平台也有提供一些辅导的一些资源，这样好。OK。那还有现场的问题吗？还是我们再来处理几个 slide？ 还好，因为我们另外要公平几个，另外现场也要公平一点哈。那那个刚才慧明校长提到那个系统性 AI 造成系统性失业的问题，那这个也是大家关心。好啊，刚好也是上面好有一个程序动议说，冷气可不可以关小一点哦？七楼是很像冰库啊。对，这系统不错，就是有一个最新问题。OK， 好 ，OK。那我们那个刚好有人问到，对大学生失业的问题，对，这很好问题。嗯，好，确实就是今年的大学生的毕业的就业状况稍微就是有下滑一点点，但是也没有下滑非常多。那当然教育部劳动部都推出了很多的方案，那但是我自己会觉得比较有趣的一个方案是叫什么数位青年转型种子哦。那个方案就是尽可能的让应届的毕业生他
不要变成是好像因为找工作困难，所以就接受一些他不想要去做的工作，而是说他可以先去好比像说我们有一些合作的一些伙伴，一些大厂，好比像说Google 啊、Microsoft 啊、Amazon 啊等等，去学习一些就是他平常应该已经还算蛮纯熟的，就是操作电脑的那样子的一些经验，经营线上社群的经验等等。那但是他可以再用一些最新的工具，让他们了解到说，他经营自己的可能这个。看说不是只是单纯的把什么东西电子化，因为电子化这个台湾真的是就是 IT 强国，电子化大概大家都已经知道用什么工具了，而是在东西电子化之后能不能够省掉一些工作流程，它的流程的优化，那以及就是在优化之后当然就多一些时间，多一些时间就可以做创新嘛，那这个加起来就是所谓的数位转型。所以他们会先有这样子的一些训练，那有一些训练之后，那当然是就是国家出钱，然后再把它媒合到就是每一个地区，特别是就是好比像说有二代接班啊，或者是说有制造业慢慢要往服务业转型啊等等的这些需求的这些可能中小企业，然后去媒合他们上去。那我记得好像104吧也率先响应，当然我们希望更多人力银行响应了，就是让有完成这样子一套就是类似数位青年转型种子成功转型过一次的这样 portfolio 能够留在他们104的那个 portfolio 上面。那当然别的人力银行如果想要加入也很欢迎，那这样子的话他们就可以类似就是学长姐再带下一届再带下一届的这个方式，那同时解决一方面是就是大学毕业生的就业状况的问题，那二方面也是解决说就是现有的中小企业在数位转型上面比较难投入那么多人力的这个问题。所以我觉得这是一直还蛮有趣的一个新的计划。那当然因为你问我，我就再附送一个观点，就是我觉得不要念大学就没有大学毕业的问题了。对，那对，我连高中都没有念。对，因为这个很多人他觉得毕业应该要能够就业嘛，他学了四年学了一个东西，对，那但是你如果一开始就就业哦，说不定就业率更高，那这个实际上是有数字支持的，就是说如果你在技术高中念完马上去就业，就业率是比较高的。对，那为什么现在很多技术高中念完或者是普通高中，但他找到了他的也就是想要应用的情境，他念完不就去就业呢？那我们后来问了很多，因为之前也有过一支计划是那个什么青年存折嘛，教育存折，就是希望鼓励他高三念完之后就投入职场，或者他要自己创业当志工什么都很好，但总之不要去大学。然后他累积了这样子的社会的历练，可能两三年之后，那他的雇主就是或者是他的加入了这个协会等等，帮他存那个他之后念大学的学费嘛，所以他就不用先去借一笔学贷啊，是说他这样投入之后，他就好比像说他因为就是从事比较大组织的工作，他想要学管理，或者是说他从事国际化工作，他想要学国贸，这个都是他高三的时候没有法想象的事情。但等到他有学习动机，他再回大学，这个时候他学习意愿也强，而且就是他也有多一笔就是学费，也不用去再借学贷哦。那所以这个是真的很棒。那但是实际上就是愿意加入的人真的没有多少。那后来我们这个教育部当然努力推之后有好一点，但他们有去问那个就是那些本来 sign on 就是都已经填好了，但是最后不来的人，说到底是什么原因啊？是这样，那大家可能有一些想象，就是说是不就是不想吃苦啊，还是什么之类啊？但都不是啊。事实上，就只有大概只有一个主要原因，就是家长反对。那就是家长觉得去念大学比较好。那你真的去问家长为什么念大学比较好，没有人讲得出来。但是家长就是觉得去念大学比较好。就是如果是技术高中，至少念个科技大学就。总是比就去就业好，即使你答应他说他过两年或过三年一定会回去念大学也是一样。那这个是我们很难就是用国家政策改变的一件事情，所以后来我们今年就决定用一个釜底抽薪的方法哦，就是把成年改成18岁。那这样子的情况下他就不需要家长同意了。对，
不，那这是真的，就是说他就是高三的也上完了，那国民教育也已经完成了，他可以去投公投的票啦，甚至可以发起公投联署啦。那他如果这个就是犯了什么法的话，以刑法来讲，他已经有完全的行为能力啦，他是要去坐牢啦等等。那所以他负的社会上的责任，以及公共参与，事实上跟我们所有人是一样的。但除了他要去上班不能自己做决定之外，那所以这个就不是很 work。那但是当然本来的法律里面有一个漏洞啦。就是说如果你就去结婚的话，你就算成年了，那家长就不需要同意了。可是我想家长对于这样的想法一定不会特别乐意啊。那所以我觉得下周十八岁真的是从各种角度看都不错。虽然最近有看到一些说什么那这样会不会太早结婚啊什么之类，但是就是其实本来十六岁都可以结婚了，那所以其实本来那个才有问题吧。对，那所以我会觉得说当然就是说我们会尽可能用政策的手段去希望大家就是在工作上取得成就感。那在大学的过程里面，不管是透过大学的社会责任多认识一下你能够贡献到社群的事情，或者是透过大学 U-STAR 的创业来就是马上就有一些失败也没关系的创造社会价值的事情。但最后我觉得还是如果十八岁的人就可以为自己做决定的话，那我想他们的选择会更多了。那只是算是附送的讲法，不代表教育部的立场。教育部应该还是要鼓励高教的。对，有23位朋友们问说，有没有一套好理解的原因可以让一直希望普筛的人了解目前台湾不需要普筛的原因那这个欢迎看我们这个陈建仁院士的脸书，他今天才有一篇贴文专门讲这个，我觉得他讲的还不错。大概简单的意思就是说，如果基本上现在没有什么人就是得肺炎，那你如果一直筛一直筛一直筛，你总会筛出一些人看起来好像有得。那当然是因为每一个筛检的方式都不是百分之百完美的。对，那所以现在得的人越少，你如果一直筛一直筛的话，就是伪阳性就越多。那这个情况下其实会社会付出不必要的那种就是恐慌啊等等。那这是我觉得很容易解释的一个讲法。那另外一个我也常常跟国外朋友分享的讲法就是说其实对我们来讲，就是我们在就是隔离的就是检疫的这14天，不像国外的隔离的14天基本上就是他尊重你相信你，然后你就不要到处跑就好了。但是跑真的到处跑，第一个也不会被发现，第二个发现也不会怎么样。那我们这边不是啊，我们这边你在隔离的期间你如果到处跑的话，你就可以支持下1000个隔离者因为我们每天给的那1000块，那刚好就是隔离出去的话就要罚这个100倍到1000倍嘛，对不对？对，那所以对啊，没错，10万到100万。对，所以就是说你可以就是一个人就是逃出隔离的话，其他纳税人都不用付钱了，因为接下来就是隔离者都是他在付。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下，对，就有非常高额的罚款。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基本上不太有人到处乱跑哦。那而且到处乱跑也比较容易被发现，因为台湾人口密度比较高嘛。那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在这样子的情况下，我们大概就是靠隔离检疫可以贯彻的这件事情去做到说，那所以不管你普筛出来结果怎么样，大概这过14天之后如果有症状，那就已经去住院了。如果没有症状，那表示你就是中间可能有得，但是到最后自己好了，这个也是很多的。那但是没有什么病毒可以过了14天之后竟然还有传染力，而且还没有症状，还不给人发现。那所以这样的情况下大概就比较不需要所谓的普筛，大概是这样的想法。有18位朋友们问说，要怎么样在数位世界里面加入人文的素养？非常好一个问题。我自己觉得说，数位世界它我们常常讲到数位的时候，想到的都是数字，可能因为 digital 这个字的那个字根是数字，然后就会觉得说，这个数字好像就是资料啊、数据啊什么，好像跟人的距离比较远嘛。对，那但是我的想法一直都不是这样，就是对我来讲，数位就是不止一位嘛，所以就是数位政委就是好几位政委，那对对，可能数百位政委数千位政委，所以对我来讲，数位是 plural 的意思那这个也不是完全硬因为数位也有这个意思。那所以我们的就数位科技对我来讲是让，好比像说，我现在明明在一个教室里，但是我可以同时出现在4个教室里，那这个就是4位嘛，对不对？4位当然也是数位。对，然后或者是说，如果现在就是透过就是除了空间之外，时间上面我们也可以
好比方这个有录起来，事实上还真的有录起来。那录起来之后，就是大家可以不需要是在现在啊，好比方现在如果是在就是欧美的朋友，如果现在正在睡，没有办法就是跟上这个讨论的话，他可以醒来然后看录影啊，看录影之后如果有想到什么，他还是可以写信问我啊等等。所以说不止他在空间上可以有数位，在时间上也可以有数位。那这样子的情况下，我觉得它就是让人跟人之间的距离更近，而不是更远。那但是这个需要一个就是想法的翻转。很多人第一次拿到 VR 眼镜的时候，都是自己跑去玩游戏，那个游戏里面都没有别人，他就是在一个完全架空的世界里面，就是好像就是自己玩得很开心。那当然从外面的人的角度看起来，就是他就是戴着一个眼罩，然后旁边的人讲什么他都不理了，然后开始就是关录音了，就是开始跟别人都看不到的人讲话。对，那事实上还真的蛮像的。对，对，那但是我自己从一开始拿到 VR， 我一律都是就是我旁边的人我也看得到，就是会变成穿透式的，那这个叫做 extended reality 啊，扩增式的实境。那所以我一开始就是这样的用法。好比像说我当时还在巴黎嘛，那然后我同时在可能高雄的学生，在杭州的学生，在全世界各个地方，只要连得到我那个空间的学生，都可以把自己所在的地方跟自己的样子三维建模，然后就放进来。那放进来之后，就算好比像说我之前在马德里，在西班牙有带过一群学生，那我自己是用一个机器人在那边走来走去，然后有一个360度的摄影机，所以我在这边戴上 VR 之后，我就好像我人在马德里一样。那我这样子过了一个礼拜之后，那很有意思，因为那一个礼拜我是跟他们有一个市议员叫 Pablo Soto。 那 Pablo Soto 是好像我们叫什么渐冻人嘛，总之就是他是坐轮椅，那所以他能去的地方我就能去，他不能去的地方我也去不了，因为我那个机器人也是用轮子在驱动，所以我们就可以一起看那边无障碍空间到底做得多好多友善。对，那然后过了一个礼拜之后，我就飞过去，所以对我的学生来讲，我就是细坐的身体变成碳坐的身体，可是还是同一位老师，就是我的那个人格是连续的。所以有那样子的经验之后，我就发现说，就算是 VR 这种最极端的感觉上就是会把人跟旁边人隔开的科技，只要你设计成 share reality， 就是你把你所在这个教室透过 VR 的那个眼镜扫描一次，像现在有一个叫做 XR Space 嘛，刚出了一个 VR 的头盔，它是很轻，你戴三四个小时都不会累，而且不需要拿控制器，用手势就可以控制哦。那它内建两个就是 camera， 所以你可以把你所在的地方这样看过一次之后，那你就可以把它带到那个数位的世界，别人就可以进来。所以你在戴上的时候，你又可以有一个 AR 的 mode， 就是说我看到大家还是看得到，但是那个空的椅子好比像说就可以冒出在就是希望冷气没有那么冷的其他的看不刚好已经调了，对，就是其他楼层的朋友，那就不会再是关录音的感受，就是比较可能阴阳眼的感受啊，就是在场的也看得到，远距也看得到。对，那如果大家都是比较习惯那种阴阳眼的感受的话，我觉得人文素养那就很容易加进去，因为这对大家来讲都是一个加法嘛，就是说我看到我现在在这个地方，那别人也透过我的眼睛看到这个地方之后，他可以说这边应该放朵花啊，或者说这边应该怎么样布置一下啊之类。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很多人没有办法就是在就是国外的朋友没有办法来台湾帮忙做一些机械的这个设计或检修或维修的时候，他们就是这样做的，就是他们在就是戴一个 HoloLens 这种眼镜，然后他们看到了这个机房啊，这个漏水的地方或什么，那国外的这些就是专家就会直接在这个人的眼睛前面指着那样子一个漏水的点或什么，你要先修这边，再走到这里，再怎么样，就他可以在这个空间里面去进行布置。那这个布置之后，就像刚刚那个种树一样，你看二维的简报很难想象说总统府前广场种起树是什么状况，但是如果你到总统府前广场，然后别人就在你的眼睛那边就种了几棵树，那这样子一下子就可以感觉到了。所以就是只要他越把人带到同样的处境，那他就越 pro social， 那如果我们不花力气去做这个，那他就 anti social， 那我觉得这个是加入人文素养的就等于是第一步。这样好，那现场有朋友要询问吗？还是我们就继续。好，那我们还有13分钟。好，
有19位朋友们问说，虽然现在数位的讯息已经非常的方便了，但主要是对于现场的氛围的传达以及感染力还是非常有限的。那如果疫情持续的话，不论是宗教活动或者商业的行为都被迫暂停聚会啊，有没有什么建议能够让线上弥补线下啊？台湾应该还好吧？我们不是才开了有上万人的什么小巨蛋演唱会之类的，就是说显然还好。那但是当然也有很多朋友说，确实可以非常多人聚会，但是我们说见面三分情嘛，戴了口罩可能剩2分情哦，大家还是不是很习惯。虽然最近好像有研发出那个透明口罩，所以至少这个嘴型又可以看得到了。我们希望可以赶快上市，对，那真的是那也是一种社会创新。说真的，对，那所以我想这个在台湾是还不错，但是确实在国外现在真的他们就面临这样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困难，就是现场的氛围很难完整的传达，而且如果是用传统的就是用荧幕的视讯的话，那大家都会有一种就是我看着你的眼睛的时候，我就没有在看镜头，然后就没有在看荧幕，对啊，没错，没有在看镜头，就是你会觉得我的眼睛是在看可能脖子之类的，但是我事实上是在看我的荧幕上你的眼睛。那但是我如果要自己 compensate， 就是说我要自己往那个摄影机去看的话，那从我的角度来看，我就是在看你的可能头发以上的那个部分，我又反而没有办法确认你的眼神。这个应该有视讯过的应该都知道我在讲什么。那两个人的时候，确实经过可能5分钟10分钟，我们就会调整到一个好像可以用眼角余光看对方眼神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啊。那但是当你是3个人以上的时候，这个就几乎是无解，就是变成是说你必须把所有的发言者那个头拖来拖去，你才能够一直保持眼神哦，这个是非常非常累的一件事情。那所以那当然就更不要说感染力了，因为我们在很多现场的感染力就是我来确认说，哎，我讲一句话，大家现在有没有跟上？那我的讲话的速度要放快或者放慢？那又或者是说，大家随时有问题的时候，有一些提出临时动议啊等等的这些方法嘛？那但如果这些都没有的话，那完全透过线上的方法，确实是没有办法有感染力。那所以通常我会建议两个解决方案，一个解决方案是说，就是透过像VR 这种方式，就是你先把自己建模完之后，别人是透过就是完全全罩式的 VR 来跟你对话。那这样子的好处是说，大家都可以有一种亲近感，就是说就算有10万人同时登入你的这个演讲，那但是你可以让软体把这10万人变成在很多5个人5个人5个人的小房间，那这5个人就是当然也许是随机的，但是你也可以去找一个桌长啊什么之类，所以在那个角度里面，这5个人就会觉得，哎，这5个人在一个房间，然后你坐在他们很近的位置，然后再跟他们这个演讲或者是表演。那但是另外5个人也是觉得，哎，他们在另外一个看起来也不一样的房间，但是只有你啊，就是在跟他们表演。那这样子一方面就是他的距离感比较近，不会有一种好像万人的那种感觉。那二方面是确实也是在 VR 目前的解析度来讲，就是你同时跟7、8个人同时讲话大概也不太可能的事情，但5个人的话就还是在即使是大家随时要举手要问问题等等，大概都还可以 manage 的一个人数，所以现在是已经有这样子的 VR 或者 XR 的一个技术了，这个可以多运用哦。那即使没有那样子的技术，那好比像在微软有一个叫做 Microsoft Teams， 那 Teams 里面它有一个东西叫做 Together Mode， 那它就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模拟吧。那他做的做法就是说，哎，好，那你没有 VR， 但是我还是要解决那个眼神的问题。所以怎么解决呢？哦，他就是这样子解决，就是他把每个人的背景都先去背，然后去背之后呢，把每个人的头呢就放在一个就是类似好像是一个就是图书馆的椅子上。那在这个情况下呢，每一个人就第一个你会知道你左边是谁，右边是谁，因为就好像所有人都在看着一个大镜子。对，那第二个呢，你的眼神只要看自己就好了，因为每个人在镜子里一定是找自己看。那所以在这样的情况，就是他的整个就是态度就会有一个，就是那我如果举手发言，那其他人很容易，当你在看那个举手的人的时候，你的荧幕上的倒影也正在看那个举手的人嘛，因为就是入射角等于反射角嘛。对，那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蛮棒的一个设计。那这个设计者就是 Jaron Lanier， 就是我们那个 Radical Exchange 那本书的中文版嘛，激进市场，他有写一个
去，那它被叫做 VR 之父，所以它就是即使在没有 VR 眼镜的情况下，还是可以把 VR 的东西带进来，那这个也可以试试看，我觉得是一个蛮好的一个创新。那当然除此之外还有很多别的团队在解这个问题，有另外一个叫 High Fidelity、也解这个问题解得蛮好的。 High Fidelity 的解法就是那这个就可以更多人了，可能这个几十万人都没有问题啊。那 High Fidelity 的解法是蛮简单的，就是你怎么样解决眼神对不起的问题呢？就是完全不用荧幕，完全不用摄影机，你只用耳机。那所以它就是每个人的那个头像，然后呢，但是呢，你在空间里面的时候呢，你可以去把大家结合成不同的队形，然后呢，你在这个空间里面，每个人都只要戴耳机就好，因为他摄影机没有开，没有开摄影机，当然也没有眼神的问题嘛。那然后所以他就可以知道说，哎，你旁边的人越近，那你听到他声音就比较大。那个人正在走动的时候，你就可以闭上眼睛，就可以听到他从你前面这样走过去。然后那你要办一些好比像分组啊、座谈啊等等，那你可以自己上载你的地图，然后就说，哎，我们去餐厅那边，我们去椰子树那边，我们去哪边等等。那这个好处就是说，你的视觉讯号不会被别人的表情所影响。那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你可以同时看简报嘛，或者同时看就是其他你想要他看的录影啊，或什么其他东西，因为他只用耳朵，那所以它是有耳朵，而且也有它在世界里的位置。那这样的好处就是，比起 Together More 来讲，它可以一次放更多人，因为你就算人很多，那你就自己四散带开就好了。那然后里面还可以玩扑克牌啊什么之类的。对，这个真的蛮好用，我在里面开过不少次会。对，所以如果这个需要感染力的话，有的时候就是纯声音，然后你要他把眼睛闭起来，说不定还更加有感染力。好，那现场还看还有没有问题？我们剩七分钟。啊，好，我是代别人发问。对。就是这个台湾，其实这个学制哈，跟国外学制差不多，现在都是要16、18年才能完成教育嘛，哈。那我们知道唐委员是这个很早就不在教室里面。对啊。我看在您的 interview 里头有提到说，你好像觉得课堂里就跟你自己自学的其实差了10年。是啊。那个，所以我们是不是有可能？台湾是不是也有可能啊？把那个小学、初、幼稚园、小学、初中、高中、大学、硕士这个学程，就是给它重新改变，可以啊，可以啊，像这个课纲这样子的一个重新翻转，可以啊。所以我们可以在高中时候就把专业的知识已经可以啊，所以就缩短。当然可以，当然可以。现在有10%的学生已经可以完全不管我们国教课纲了，这个就是所谓实验教育三法，就是说，不管你是用机构的方式，或者用团体的方式，或用个人的方式，只要你能够说服你的县市政府，你有一套学习方法，那它不一定要比课纲好，它只要跟课纲不一样，然后能够去让大家知道说这到底是好事还是实验也不一定成功啊，还是就是不好的事情。那这样子的情况下，只要愿意分享出来啊，给那个就是当地的这个自学审议会，那之前应该是3年多前吧，这个林婉仪政委有做过一个协调，也通过了自学三法的修正案。那以前可能同等学历还要等2年才能考啊，还是反正就是说每个人他在同一个年纪的时候，他所享有的权利他在体制内比较多，而体制外比较少的情况，那现在是等于都一样，全部都拉齐了。所以这个情况下，我们也看到很多，就是它是跨地域的，或者是跨年龄的学习，或者是跨文化的学习。那有很多学校，像华德福是比较大的一个，我想它也算宗教团体，算不算呢？应该算吧，人事学哈。对，那所以就是它有一套理念，那它透过实验教育来倡导这样子的理念。那任何地方，因为我们这个10%的 quota 是全国共用，所以某些地方会比较宜兰。有比较多的人想要用这样子的另类的方式去进行学习的话，那他就可以在那边设置很多的分部啊，很多的据点。那所以我会觉得说，实验教育之于我们惯性教育、国民教育，是一个类似研究之于开发这样子的一件事情，就是在实验教育界。好比像素养导向教育啊等等，那已经有一些定论了之后，那我们在去年的国教上面就把这个变成我们在体制里面的学校也要有自主学习的时数，也要有学校自己的校本课程，加深加广，以前都只能在第8节课或者社团来做的，现在也可以在正课的时间做，然后也没有说他一定要在学校里啊，他可以去参加附近的大学的 USR 计划等等，哎，那个还是算校定的一些选修或必修的课程啊等等，然后把选修制
全面的拿到高中，那这些都是以前在机构跟团体型的实验教育有测试过，而且大家可以接受的一些做法。那我们现在就把它拿到这个就是国民教育来。那现在的实验教育当然就可以再试更激进的一些东西，好比像是有一些正在实验说他的母语是阿美语，然后用了阿美语学习，好比像就是数学啊、什么自然啊什么之后，那他的第一外语就是美语，所以他的阿美语学美语啊，那然后汉语就再说。那所以就是那这个就是课纲所不许，课纲事实上你还是得学汉语。那所以这个时候像这样的做法就只能在实验教育里面去进行。那这个时候我想他们也不会是觉得说好像十五岁、十八岁是那个学制是限制住他们，说不定在他们的就是原住民族的那个民族里面，他对于每一个年纪的小孩要学什么，他也有他自己的一套想法。那这样的话就可以透过实验教育的方法来达成。所以目前是有这样子的制度，但是大概就是10%的学生可以这样子学习。那我们目前扩大还没有满，所以也很欢迎这个你的这位朋友加入。对，那现场还有问题吗？我会代替山上的同学问一个问题啊。好啊。因为除了哈瑞分享他的抢救经验，那可不可以请郑伟也分享一下你的抢救的经验？好啊，可以啊。对，我禅修经验，我没有什么禅修经验，我禅修经验就是好比像说每天都要睡够之类的，然后喝水的时候尽量喝白开水啊之类的。对，因为对我来讲，就是我并没有特别觉得说我要花一段时间像哈拉瑞那么长，可能2个月的时间才能够去抽开一段距离来看我的日常生活了。那对我来讲，我可能走路上班、走路下班，那像我身上也没有带手机嘛，那其实我上下班的时候基本上也没有带手机的习惯。那偶尔就是如果真的带手机，带的也是那种翻盖的那种 Nokia 手机啊，就是不能滑动荧幕的手机了，这个我在跟哈瑞的对谈里面有讲。因为一旦滑动荧幕，我就会觉得好像就是我粘上去了，变成是它是主体，我是好像被动的、不停的要去滑动它，原因不明。那但是像我在操作这个的时候，你可以刚刚可以看到我在 highlight 大家的题目的时候，都是隔着一支笔。那隔着一支笔，我就有一种就是什么非接触式，这跟疫情没有关系，就是说不会变成好像陷进去了，而是说我跟他一直是有一段距离，一直是抽出来的。那所以我随时会觉得说，那如果我现在看荧幕看太久了或什么，那还是我看荧幕嘛，是两个不同的。那如果是滑动荧幕的话，常常就会觉得是说，那它已经变成我身体的一部分，就算我想要把它放下。好像我都会有一种好像放弃那种幻知嘛，对，这样子一个觉得自己是身体的延伸。所以我想我是因为从小就比较习惯这种就是抽离一段距离，然后去看自己正在做的事情，然后也尽量就是会好比较会调整呼吸啊，就是觉得随时心跳太快。那因为我小时候先天性心脏病嘛，12岁开刀好之前我心跳都不能太快，心跳跳太快就昏倒了。那所以就是从我有记忆开始就有一个就是类似求生的一个本能，就是说每一次我太激动啊或什么，我就会非常自动的开始深呼吸，然后非常自动的开始把自己就是抽离一段情绪等等，就是还是感觉到那个情绪，但是不会认同那个情绪。那所以这些大概也是一些禅修的时候大家会练习的一些事情。那但我可能因为不练习就会死掉，所以就会要一直练习啊。对，那所以我现在大概是不会需要特别花时间去禅修，而是说随时在就是跟大家的相处里面，或者是在自己的工作当中呢，还是在心里留一些余裕。那有这些余裕的话，自然就可以知道说什么时候该停啊，什么时候该就是休息等等。那好比方现在就是50分了嘛，对不对？那所以就应该要休息了，好，就是比较有时间感。谢谢大家。